报文会出席委员八员，已足法定人数。好，我们开始开会，请议事人员宣读议事录。宣读立法院第九届第一会期外交及国防委员会第十四次全体委员会议议事录，时间中华民国105年4月20日星期三上午9:02至11:45，地点红楼301会议室，出席委员林长佐等11人，列席委员林德福等18人，请教委员江启臣，列席人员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主任委员董祥龙及所属人员，公平交易委员会制造业竞争处副处长沈立玉，主席刘召集委员释发报告事项，宣读上次会议议事录，决定确定。二，邀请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主任委员董祥龙报告，退辅会转投资事业机构经理人以上人员遴选标准及经营绩效，并请公平交易委员会列席并被质询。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主任委员董祥龙及所属事业管理处处长杨稼仁报告，委员罗志正等9人质询，均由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主任委员董祥龙、副主任委员刘国传、副主任委员金小辉、主任秘书吕家凯及所属事业管理处处长杨稼仁、人事处处长蔡英良、政风处处长贺国明、法规会执行秘书黄静兴及公平交易委员会制造业竞争处副处长沈立玉等及席答复。决定一，登记质询在场委员均已发言完毕，报告及询答结束。二，委员所提口头及书面质询未及答复或要求提供之资讯，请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于2周内以书面答复本会各委员，并附之本委员会。委员令指定期限者，从其所定。三，委员陈廷飞等4人所提书面质询，列入记录刊登公报。临时提案3案：一，有鉴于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投资事业机构会派董事及监察人管理要点第27点第一项规定，会见董事长、副董事长、总经理、副总经理当年度支领报酬中，其与员工一致项目之薪级、奖金及福利金等，依各该事业机构规定之报酬支给，但其每月支领薪资含津贴总额不得超过中央部会首长每月给予以及当年度其所支领之非固定收入，如绩效奖金及其他各项奖金等，总额不得超过固定收入及月支薪俸主管加级总额，超过部分一律结缴本会安置基金。为考量公平原则与社会观感，原建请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研究修正此一规定，使会见董事长、副董事长、总经理、副总经理当年度支领报酬中，其与员工一致项目之薪给、奖金与福利金等，不得超过其每月退休俸给，并请该会提供其每月支领薪资含津贴及当年度其所支领之非固定收入之相关资料供委员参考。提案人刘世芳、王定宇、林长佐、蔡世应、罗志正、吕孙林，决议修正通过。二，鉴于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所属盈利事业经营成效不佳，为避免其长期亏损影响政府财政及国军退辅工作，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应依据营业绩效与公司体质，将所属盈利事业进行分级管理，建议分级管理的方式如下：一、委派专业经理人，公司经营尚有盈余且营业项目属高度垄断或政府特许行业者，应对外招募专业经理人，以提升公司治理及经营成效；二、委外经营，今年度营业结果时有亏损，为公司体质上佳并具一定市场竞争力者，应采取委外经营方式，以提升其整体经营绩效，增加国库收益。三、结束清算，长期处于亏损状态且营业项目具有高度竞争，虽经改善经营管理成效仍无法达到损益两平者，应予以撤资或解散清算，并妥善规划相关资遣工作，辅导人员顺利转业。提案人马文君、徐志荣、吕玉玲，决议修正通过。三、有鉴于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主管之安置基金主要任务为辅导安置退出役官兵就业，照顾荣民及荣眷之生活，然国军退出役官兵辅导委员会于105年4月20日在立法院外交及国防委员会专案报告中续名，会见经理人以上人员截至105年3月底任职状况：董事长12名，副董事长2名，总经理8名，副总经理7名，经理25名，主任3名，共57名，占全部安置人数之5.2%。查主任以上经理人多为校级以上军官，
为了解安置校籍以下官士兵之执行状况，原建请国军退出一官兵辅导委员会，于二周内向立法院外交及国防委员会提出近三年校籍以下官士兵安置之计划统计人数绩效之报告。提案人刘世芳、蔡世应、吕孙林，决议修正通过。宣读完毕。好，请问各位委员对于一四五有没有异议？如果没有的话，我们一四五确定，请宣读报告事项。宣读本日议事日程报告事项，邀请侨务委员会委员长陈世奎报告如何运用全球台商组织协助政府拓展新兴市场，因应中国大陆一带一路政策，并请外交部、行政院大陆委员会、经济部国际贸易局列席并被质询。以上宣读。好，接下来我们介绍今天与会的委员跟官员啊。在委员部分，吕孙林委员、王定宇委员、刘世芳委员、罗志正委员，还有蔡世应委员啊。那在今天我们列席的官员，侨委会委员长陈世奎，侨委会常务副委员长吕元荣，主任秘书张良敏，规划处处长荣佑儿，侨民处处长庄琼芝，侨教处副处长刘瑞珍，侨商处处长林瑞龙，侨生处处长廖静芝，主计室主任陈瑞美，财团法人海外信保基金董事长龚文平，外交部国经司司长曾永光，外交部亚非司副司长邓胜平，大陆委员会经济处处长李丽珍，经济部国贸局主秘陈永章。没有了，好，以上是我们今天列席的官员。那我们现在请侨委会委员长就今天的报告主题做口头报告。主席、各位委员，今天奉命就如何运用全球台商组织协助政府拓展新兴市场，因应中国大陆“一带一路”政策做专案的报告。那我想，这个书面的部分呢，我们已经提供一份详细的报告，已经送到各位委员手里。那请书面部分先请参与。但是我想在报告书面的部分之前呢，我要先做一个简单的补充。那么为什么要谈“一带一路”？那所谓的“一带一路”是丝绸之路经济带跟21世纪海上丝绸之路的两个倡议的简称。那么这两个倡议呢，是在2013年的9月、10月是习近平提出来的。那其实就我们的判断，其实它是习近平在中国梦的这个整个战略部分呢的一个构想。那这个战略的构想，其实它隐含着对美国太平洋防线围堵战略的对抗跟突破，也为了要启动中国大陆下一轮经济发展的一个动力，那建立中国大陆主导的一个世界金融新秩序，这个地方是配合亚投行的一个规划。所以我们就回过头来思考一下，说这一带一路的到底对我们的侨台商呢是一个威胁呢，还是一个机会？其实这个部分是我们最关心的部分了。那么对于这个一带一路，对于侨务的工作的意涵，我们也内部也做了一些讨论。那我想在这边我简单的用这个地图来说明一下所谓一带一路的一个路线图。它一带一路这个一带的部分呢，它从北京出发到中亚，到俄罗斯，到欧洲，这是第一个面向。第二个面向呢，是透过北京到东南亚，到南亚，到印度洋。第三个是从北京到中亚，到西亚，到俄罗斯，到地中海。那一路的海上丝绸之路呢，它是从北京透过福建到南海，然后到印度洋，然后到欧洲。另外一个部分是从南海到南太平洋。那这个整个的规划的部分呢，我们沿路经过的部分，我们的侨胞跟台商有多少，就简单的做一个说明。在菲律宾部分大概有143万的侨胞，我们的台商有1000多人，1000多家。
在越南部分，我们有100多万的侨胞，但是台商有4000多家。那在泰国的部分有733万的侨胞，有4000多家台商。在这个柬埔寨，我们大概有300多家台商。在马来西亚，大概有658万的侨胞，有2000多家台商。在新加坡有285万的华人了哈，那我们大概有200多家台商。在印尼部分呢，大概有824万的华人，那我们有2000多家的台商。在这个缅甸，大概我们有116个这个华人哈，但是我们有400多家台商。在印度的部分，我们也有200多家台商。在欧洲的部分呢，我们大概有700多家台商。这个部分就是说，我们目前我们对于台商的分布呢，我们做一个简单的一个说明。那至于说到底“一带一路”它的工作对于我们的沿路的这些国家了，它到底要做哪一些东西？那其实，在中共的内部的资料，他们提出来，他们是所谓的国家合作重点有5通，那包括政策的沟通、施政的联通、资金的融通、或贸易的畅通跟民心的相通。但是在对岸的我们的这个对手，就是中国大陆的国侨办啊，他在阐释这个到底这些“一带一路”对于侨界的一个影响啊，它包括几样关键的对接，那么包括项目的对接，也就是说他们做生意、产业、资本、平台，还有铁路、公路、航运物流、通信、港口的一个项目对接。那么在中国跟东盟的一个自贸区升级版的对接，包括在边境地区设立跨境经济技术合作区，让边境地区成为互利共赢的纽带。那还有第三个是包括人文交流的对接，也就是说丝路沿线上1000所的华文学校的双语人才，还有文化与宗教的交流对谈，华文媒体与智库的这个对接。所以华侨呢，在一带一路上建设扮演的角色，包括他是一个传播者，就是讲好中国故事，传播发展理念，克服不同文化的隔阂，实践呢也是一个实践者，就是建立华文学校，创办华文媒体，受益者也就是他是跟中国的一个命运共同体、利益共同体。那么他在这个侨务的配套措施里面，包括在这个地方，在一带一路的沿线呢，他们做了引智啊，就是希望能够有把那些那个科技人才引进来，还有引资，还有这个理论研究，还有传播。好，那我们看到这个中国大陆它这些做法呢，我们就要思考到说，它对于我们的侨务面向的影响到底有多大。那么第一个就是“一带一路”将深化海外侨台商招商的引资效应，是不是会影响到侨台商返台投资的意愿跟影响的程度？这个部分我们尚待观察。那第二个部分是“一带一路”伴随亚洲整体基础设施的经济兴建与联通，虽然蕴含庞大的商机，但是在存在着不少经济跟非经济的因素风险。海外华人是否具备优势，得以趋利而避险，有待进一步的观察。那第三个部分是“一带一路”是否将海外侨社及侨台商间接产生统战效果，影响对我向心。这也在有待进一步的评估跟因应。那么第四点是“一带一路”将提升沿线国家华语文教学需求，如何避免政体制侨教趋于边缘化？这也待我们进一步的评估跟因应。那我想，针对这个“一带一路”的一个分析跟我们的观察呢，我们也提出来这个对于我们侨台商的一些工作做法。那我想，全球的侨台商的这个我们的整个的这个因应跟我们的整个的组织布局啊，其实我们都已经完全了。我们现在全球我们共在72个国家地区有188个各级商会，有40000多家会员，有40000多家厂商。那么刚才我也跟各位报告了一下，在各个国家沿路的各个国家我们所有的台商数。那目前呢，我们如何要结合台商组织拓展新兴市场的有一些相关的策略，那包括说我们应用台商的投资实力，开创与新兴国家的对话管道。那第二个部分是争议了解新兴市场，构建完整的通路跟产业链。那第三个是壮实商会组织，扩大服务，培育中间干部人才。那第四个部分是促进海内外连结合作，协助国内产业的输出。
那第五个部分是协助提供海外市场的资讯跟经贸的交流点。第六是运用我们的信保基金提供台商企业发展事业的融资协助。第七个部分是培训媒合企业所需的人才。第八个是积极参与跨部位的专案，善用侨务的资源，这是我们目前正在做的。那我们未来我们将要努力的一个方向，包括说第一个就是我刚刚提出来的，密切关注中国一带一路政策的一个发展。那第二个部分是强化海外侨台商的商会的网络连结，以汇集人脉跟资源。那第三个部分是更续加强培训侨台商青年干部跟侨青的专业人才。那第四个是协助国内产业拓销具有不同发展潜力之新兴市场。那第五项是结合跨部会资源，邀请侨台商来台参访，这里面包括我们最近几年办的穆斯林市场的参访团以及其他的专业的参访团。那第六个是辅导海外信保基金强化保证的能量。那第七个是我们要连结我们国内现在目前有的侨生跟新住民，我们布局东南亚。我想台商组织所蕴含的资源非常多元丰富，而且我们侨生的资源也是非常的丰富，但是面对中国大陆一带一路政经力量持续的作用，我们要思考如何提供相关资讯跟风险评估给台商的企业参考，也透过各项经贸专案加强新兴市场人才的培育工作，更应该持续的挹注资源发展台商的网络，强化台商组织的联系服务，并整合各部会资源，进一步优化台湾的投资环境，这是要为我国开创海外商机跟拓展新兴市场奠定重要里程。以上报告，敬请指教。好，谢谢委员长。外交部跟陆委会有没有要补充？没有啊，好，那我们现在就进行询答哈。原例我们本委员会十加二分钟，列席的委员八加二分钟，十点半我们截止这个发言的登记。现在我们先请登记第一位发言的蔡世应委员咨询。主席，能不能请我们侨委会委员长，还有我们这个经济部国贸局主秘，委员长跟主秘，蔡委员早。哎，这个看完刚才我们侨委会的报告之后，我在这边我也想请教一下我们的经济部国贸局哈。这个面对中国所提出的一带一路的这样新的外资投资的这样的一个政策啊，经济部国贸局这最近几年来对于我们的外资啊，我们涉外投资啊，对外的投资有没有什么大的战略计划？报告委员，那的确，因为我们一直不希望说我们的投资太集中在某个地方，所以我们一直在经济部在最近几年来，我们在投资的团啊，我们很多就是说加重在南，这个是东南亚跟南亚，比如越南，因为它 TPP。我说你现在是讲再讲一次，你说你要还是不要？要大您所谓是要，因为你刚才讲说不要特别强调在哪个区域，你现在又说要在东南亚，你现在是特别要强调在东南亚还是不要？我们是说应该投资是要一个很平衡性的一个多样化的，是不要说集中在某个地方，所以经济部的策略就是一个全球布局，希望是在着重在每一个地区平衡啊。那你现在所以你经济部的态度是认为说我们应该持续推动全球布局，而不是限制在哪个区域就对了，是不是？是。那你认为全球布局就是台经济部国贸局有这个能力在推全球布局的这样的一个政策吗？当然这个投资的部分呢、我们是经济部当然是一个主管投资的政策，我们当然是。我问一下经济部国贸局卓秘书，你认为中国为什么要推一带一路啊？这个部分就容我跟您报告一下，这个。第一个，刚才那个委员长讲说，他本身有个中国梦。第二个就是说，因为比如说 TPP 是一个
中国一直认为是个围堵。第三个就是说，中国本身的产能过剩，它必须找出口，所以它有一个它自己的策略计划。所以如果照你这样讲的话，那中国为什么它不是推一个全球性的投资政策，而它提了一个“一带一路”的投资政策出来呢？因为这个是我想。今年中国大陆它必很需要能源，但这个中亚这个地区是它能源，所以它我们它一带。所以我要讲的就是说，所以中国对它的国家战略方向很清楚嘛，它一定有个目的嘛。是。可是按照主任秘书你刚才讲法是，台湾的全球政策就是没有政策啊。哦，没有，你懂我讲的意思了吧？你这两个回答恰恰凸显了台湾的全球投资政策等于就是没有政策。为什么会这样讲哦？我们今天的标题是写说运用全球台商组织协助政府拓展新兴市场等等吼。好，我本来期待会看到经济部会提一个书面报告出来了，就经济部完全没有书面报告出来，所以我想拜托一下主席吼，主席能不能等一下谴责一下我们的经济部？我这个其实跟他们有关联性的，就他们居然不提任何的报告，反而都是我们侨委会委员长在提报告出来而已啊。第二个吼，我想请教一下吼，就是说目前呐、啊，我们的海外台商啊。按照刚才这个委员长的说法，大概有四万多间嘛，对不对？是的。好，那我想请教一下我们的国贸局，是不是四万多间？是。你们有确实的统计数据吗？这个我们都是跟外交部侨委会在外面啊、就是我们大概是同样的工作对象。那目前参与的有多少间？参与台商协会的。一万四千多家，所以加进还有三分之二是没有参与的嘛，对不对？是的。那我想问一下我们的委员长或者我们的国贸局的主秘啊，你认为如何把这三万多间的厂商也纳入，也愿意来参与我们的台商协会？是，我跟委员报告，在前年的五一三越南暴动之后了，那我们也发现到说这些不加入的台商的问题。那以前在泰国水灾的时候，我们也发现过；后来在那个菲律宾的海燕风灾的时候，我们也发现过说这些不加入商会的这个台商的问题啊。那后来我们开始在五一三之后推动了一个业必归会的这个我要求我看到你写，那目前为止总共增加了多少台商参与？在越南的部分呢、啊？越南的部分从大概从1400增加到快1700。但是越南的部分问题，我们越南的部分还是有很多努力的空间。你不说越南，刚刚你讲有4000多间，4000多家，对、啊，越南大概是这样。啊、越南，我想跟 我要再讲一下，我简单你只要拜托委员长吼，就是说虽然你的任期已经快到了，我们经济部主秘的任期应该还继续嘛，对不对？你能不能告诉我说，在明年度啊，这个14000多家的台商有没有可能明年度可以达到至少全球台商有一半都参与台商协会？你总要设个目标值吧。包委员，我想这个我们是会尽量来这个。因为你没有参加台商协会，我看你连联系他们都很困难吧。不会，因为事实上有些人他的个性他。还是你手头上有另外一份全球台商的联络总表？因为我们台商会是一个，但是侨委会这边本身有一个我们侨民里面的整个表。我知道了，我说就是在做台商的这一块啊，你们手头上掌握的数据，可以打的电话找得到人都有多少间？除了现有的14342家之外，你另外有多10000间吗？没有吧？我手边没有。有没有5000间？3000间？但是绝对有，因为那个你说的、哦、有，我就叫你拿出来喽。有些人他没有参加台商会，啊、但他还是会参加一些侨团活动。我现在就是说，你首先至少要有一个台商的总，你台商的总表里面一个是参加台商会的，一个是没参加台商会的嘛。我现在问的就是说，你手头上要有这些资料啊。好、哦，所以我刚才说，至少我希望至少你要鼓励他们，因为刚刚我们侨委会委员长讲说，推动业必会，这个不是侨委会在推动，应该是我们台湾的一个政策嘛。所以我这边定一个目标值哈。希望明年度啊，至少这14342间能够累积成长到20000间。这第一个，第二个哈，目前中国啊，为了推动所谓的中国梦，他成立了一个叫做境外中资企业协商会，这个你们晓得吧？对不对？对，知道吗？知道。好，来，我想请教一下，根据我们手上了解，有多少台资企业有参与这个组织？这个部分我们没有资料，可以去查一下吗？了解一下吧。我为什么讲这个东西很重要？哈。这个境外中国的这样的一个企业商协会啊，是代表的台湾叫台商，他们叫中资商嘛，对不对？他们这个组织嘛，这个组织如果有越来越多的台商去参与的话，代表什么事情？
我想这个就是对我们刚刚讲的，就是说对我们的对我们的服务做的不好嘛，一个没有一个持续效应，因为主要是说他这个他们的经济力量强，他对于我们的整个台商确实会有产生吸引的效应，对不对啊？所以我要讲说这个。麻烦一下，我们不晓得是国贸局处理，还是我们经济部要去处理。我想这部分我们侨委会来了解，会来协调一下、那个哦。所以你们去了解到底有多少台资企业去参与这个组织。对。另外哈、哦，这个我们现在有一个海外的信保基金嘛，对不对？是的，海外信保基金，我们董事长龚董事长有来吗？有。好，来，我想请教一下龚董事长哈，你对于你的信保基金、海外信保基金啊，整个的运作，你觉得很满意吗？报告委员还有很多需要努力的地方。对啊，你认为实质上有帮助了台湾的台资海外企业贷款方面很方便吗？我们对于海外的侨台商应该有在融资方面有相当的注意。今年是多少钱？总金额？我们目前的余额大概是在1.8亿美元左右。啊，贷出去的金额嘞？贷出去的金额，保证金额多少？保证金额在1亿1000万多美元。我这里有个是1亿1000多万美金，就是融资嘛，对不对？这是保证。好，保证是1亿1000多美元就对了。是。我看在我们的最高金额在100年的时候还比较高一点，然后现在有逐步下降。今年你知道你说现在1亿1000多又稍微上升一点哈。是。承保的件数，我就你们手头上提供给我的资料来看哈，它的数量是下降的。那我想请教一下。这个董事长啊，你认为数量下降是什么原因？报告委员，因为在102年的时候，大院决议说我们对中国大陆的部分不能再承保，所以这个部分我们在决议之后，我们就不再做中国大陆的案件。但是主要市场在东南亚，所以扣掉大陆以外的案件，我们是在成长的。扣掉大陆以外的案件成长，那今年度你预计会到多少件？件数我想我们今年还是会新的案件应该会大概在300件左右。300案件左右嘛，是。好，为什么会这样讲齁？面对中国推的一带一路政策，它其实也有海外融资的一个专案嘛，对不对？你们的了解中国对外的海外融资预计要融资多少钱？很抱歉委员，这个部分我没有资料。可能300亿美金有，对不对？乔会长，我记得是300亿美金哈。那我想问一下我们的董事长啊，目前我们整个的我们框列的额度啊，我们信保基金额度是多少钱？我们今年代也希望做到1亿5美元。我是说，我们全部 total 我们框列的额度。因为我们有受到一个倍数的限制，我们现在的资本额大概在十一亿，净值在11亿。台币还是美金？台币。11亿台币嘛。所以我们可以做10倍，是110亿台币。所以110亿台币。最大的额度。110亿台币和美金多少钱？3亿多而已嘛。是、啊，这是我们的能量。所以我的意思说，你觉得这样的对于海外的投资？是有帮助的吗？确实规模太小，能量太低。所以我们经济部国贸局主秘，你觉得嘞？如果金额的话，这个是相当小，相当小嘛，所以连填牙缝都不够嘛，对不对？所以我的意思说，你讲老半天，你如何去拓展我们的海外台商呢？海外台商的方法有很多嘛。第一个，我们的目前政府在我看起来没有一个很明确的战略方向，这第一个问题。第二个。在目前我们面对中国这样的一个磁吸效应的过程当中，事实上我们所提出来的如果没有明确的战略方向，而我们目前的政策也不能非常的吸引台资企业在海外投资持续增加的话，我觉得对我们来讲未来的前景是非常堪忧的吼。所以我想今天我们主席特别邀请我们相关部会来这边做一个这样的一个报告，就是希望我们要来解决这个问题啊。好，那另外吼，我这边再问一个问题，就是说。麻烦乔委员长这边再提供我一个资料哈，我们的台商人数啊，就你们目前统计起来哈，整体来讲，因为我查到的是说你今年40000多哈，过去这10年以来，我们的海外台商人数到底是上升还是减少啊？所以我们也在密切观察这样子一个数字哈，因为我们台商的状况分作好几个阶段性的。那有早期的40年前开始到中南美到这个东南亚，还有我们南向政策以后是另外一波，对，还有当年到美国去留学的留下来在美国经营的，那也是另外一种形态。那这种各种的不同形态现在面临第一个问题，就是第一代的台商他其实已经的那个年龄都已经70几80了，没错，所以第一上的台商他们要退出他们的职场的时候，是不是只交给他们的子女？有很多的子女他到美国念更高职，所以这个部分你们还没有，他就开始在萎缩了。其实我们观察到是在萎缩。我举一个例子来讲，最简单的是当年在南非，我们大概有30000多家台商，
现在南非已经萎缩到剩下八九千家台商，对不对？是已经差了2万多家了。所以这也是发现，就是说我这个部分我的跟委员长的看法差不多，就是说我们发现一个状况，就是说海外的台商整体数量似乎有下降或维持平盘的趋势，哦。那事实上对于台湾作为一个外贸型导向的国家来讲，海外台资企业的减少对我们来讲是一个很大的隐忧啦，哦。那经济部国贸局或者是我们的信保基金呢，需要去想这个问题，为什么我们的数量并没有很明确的成长，我们要怎么做，哦。是。那所以我刚才才说为什么我要谴责经济部国贸局，哦。我们侨委会至少还出了一个报告到我们委员会来，哦。经济部国贸局什么东西都没出，哦。然后呢这里面，哦，我不晓得这是只有侨委会的意见还是我们经济部的意见也在里面，哦。你看一下我们的这个结合海外台商组织拓展新兴市场相关策略作为里面，刚才我们的侨委会委员长讲了七八九项，哦，还有另外这个七八项里面，我认为都是很日常业务的部分而已啦，哦，并没有针对于中国的战略的计划我们提出新的比较突破或比较创新的方案出来，哦。那我认为说如果我们面对中国的一个新形态的竞争，我们还仍然是以不变应万变的话，我认为是很危险的，所以我在这边要求我们的经济部国贸局，麻烦请国贸局就我们海外的投资布局的部分，请你们也提一个新的专案报告过来。以上，谢谢。谢谢。好，接下来我们请王定宇委员咨询。谢谢主席，麻烦委员长。委员长，请。委员长，王委员早。哎，早。本席要询答之前，我先肯定一下，因为我本来看到你的书面报告，大概只有从经贸、商业方面去评估“一带一路”哈。不过你后来口头报告跟 PowerPoint 有提到一些比较战略思考的部分，这一点本席给你肯定哈。那我还是接着蔡世英委员讲的，比较遗憾，虽然我知道经济部是礼拜五下班前才被通知要来参加今天的会，但是我必须要讲，一带一路的因应绝对不可能在侨委会这个层次可以处理好，是，甚至要到国安会来思考讨论这个问题，它整个国家战略架构的碰撞下，台湾要怎么准备，怎么会是侨委会自己去因应？那我相信经济部应该早就有准备相关的说帖报告评估，怎么见到这边口头也没有半个字，书面也没有半张纸，一张纸都没有，甚至于也不是国贸局可以去因应这个事情的。所以本席也在这边谴责一下经济部，如果你们面对一带一路这样的事情，或者我们另外一个议题面对红色供应链，在面对询答的时候，你们是没有准备，还是没有思考，还是对今天的会议无所谓，都不可取。那我先请一下那个陈世奎委员长哈，按照“一带一路”在中国，他们其他们的战略思考，大概要处理三个事情。第一个，他们的产能过剩了，是他们要消化他们内部的压力；第二个，他们的资源取得太多来自于海上，所以他为了怕避免被整个隔绝掉，所以他要发展所谓的陆上的思路；第三个，其实很重要的是，他要发展他的战略纵深哈。他为他国家安全，对，那实际上讲白一点，面对 TPP 的围堵策略，他要寻求他们成为亚洲霸权，也就是说，中国的海陆平衡要去对抗美国为首的所谓的亚太再平衡，这两个在冲撞，所以你在评估这个事情的时候，当然要思考台湾的国家利益，我们要站在哪个点上，我们可以两面讨好，我们可以取一边，我们也可以不表态，所以这个东西。侨委会是整体战略思维里面的一环而已，对，经济部、外交部甚至国安局的评估都要在这里面，所以本席第一个问题请教你，当你们在写这个报告的时候，过去我们执政的政府到今天为止，你们对一带一路跨部会的评估，你们到底思考怎么去取你们的定位点，因为定位点取出来才有什么问题呢？像你刚才里面有没有提到这部分，这本其实经济部应该比较清楚的，一带一路如果中国目前其实他们连细部都还没有出来，可他大概发展的所谓的 infrastructure 的建设基础建设上都是以中国的政府跟国家企业主导，台商根本无利可图，没办法去分一杯羹，是初期根本没有办法，对，所以当你们初期跨部会在评估这个事情的时候，就在亚太的我们的站的位置，你到底要站哪边离近一点，
然后台商是趋吉还是要避凶？你们有没有评估这个东西？我跟委员报告，其实我们在那个习近平提出一带一路这个构想以后呢，我们就一直密切而且收集他们的相关的讲法跟资料。我问的就那我们大概就两个大方向嘛，因为等太细哈，就是趋吉跟避凶两个方向。对，当我们希望两个都有嘛，但在现阶段你们跨部会的评估，一带一路对台商或国台湾的整个在亚太地区的战略布局，我们是要小心避凶呢，还是要趋之若鹜，要趋吉呢？你们评估到底是什么东西？我个人的看法，因为我想你刚刚讲说是不是有把这个做一个研究，我们是有曾经写了一份对这个一带一路的战略的一个专题研析，我们送到国安会，让国安会是统整，国安会应该有评估这个嘛，统整，对，但是国安会怎么样评估统整这个部分我并不了解，因为我并没有参加国安会这个会议。谢谢委员长，我并不了解。我很高兴你们有评估这一块了，我本来以为侨委会都没有评估，这一点我真的是给你肯定了。我先请到经济部那个国贸局的主秘陈主秘，是不是？是。你能知道的你就告诉我哈。好，经济部对整个一带一路的评估，你们应该有一份报告送到国安会吧？抱歉，我本身不是很了解有没有报这个报告，所以你今天来的人不清楚嘛？不过但是对于整个一带一路，我们是今天来最大的就你呢。经济部的今天来最大的，你就告诉我你不清楚。因为这个一带一路，我们知道说它是一个本身是要把中国的能量是散出去。那个、第二个，陈主秘，我不为难你哈。Okay.你如果不知道或没有准备，硬在那边回答会留下记录的。不会，可以，我是知道，我是有准备。委员长可能会令有高就。你还会留在那边跟我们面对很久的时间哦。我讲的当然是主要负责的，就是说，因为它是一个基础建设的一个连通。所以我还是一样，我回到很简单的架构嘛。现在对中国来讲，“一带一路”不管什么口号打造什么新亚欧大陆桥啊、中盟二啊什么，它很多口号了。中国的口号，如果我们太相信，我们就完蛋了。嗯哼。那它事实上，他们内部的评估压力也很大。可我们看得出来，搭配亚投行初期大概是因为它连到那个陆路的战略的部分，那些国家连基础建设都很差，所以它大概初期是发展出这个基础建设为主，然后资金亚投行的投资为主，然后国内产能的消化丢过去那一边。那对我们台商来讲，就回到我们台湾的利益，在整个美国的策略跟中国策略在碰撞的时候，我们要取什么角度？我若问你们两位，我是为难你们，这个要更上位来思考。可在生意上来讲，他们的基础建设根本台商在第一阶段根本摸不到直接的边啊，间接的材料供应可能会有。我们到底应该告诉我们的台商是要趋吉还是避凶？我想跟委员报告，我们的评估是应该避凶，因为我们现在所了解其实这个一带一路根本不是一个经济计划，其实是中共他维稳跟维权的一个政治设计。讲得很好。那么他现在他要宣称要投入这个未来十年要投入这个一带一路的一个资金是 1.6 兆美金。那么通常他都用这个贷款，但贷款以后呢是要国企去建造或是他国内的一个工程去建造。所以事实上这个钱呢并不是真正的到达这些国家，应该还是在中国他自己内部。对，他是在消耗那个他的产能跟他的一个多余的能量。我跟你讲这一点，我还在给你肯定第三次哈。你讲得出一带一路对台商来讲要避凶，这个不容易哈。对台商来讲，在一带一路的话，你一不小心陷到里面去的话，你赚不到利润，可是养成的依存的时候，对你们的侨务作业会很不利，对我们经济部的发展其实会有些问题，甚至于在中亚争取资源上，你会站到哪一边就陷入困境了。你美国在那边是有亚尔基斯那边它是有势力在那里的，所以我今天经济部国贸局来，我不知道你可以跟我报告什么东西哈。我再问你国贸局一个事情，事实上跨境投资。一带一路它事实上是一个跨境投资或者跨境的贸易服务金融服务，我们国内的法规跟不跟得上？我们因为目前就是这个是我们国内的法规并没有说限制我们的厂商不能到外面去投资。限制跟管理是两个不同的想法。我现在只问你，我们国内对这跨境不管是跨境贸易跨境金融服务，虽然我们这个龚董事长提供的那个资钱很少很少哈，但将来会不会扩大我们不晓得。就是说跨境金融、跨境贸易或者跨境的投资，我们现阶段以你们国贸局这你们的专业哈，对我们的法规的管理或者我们法规有时候是把它松绑，
我们的法规到底足不足够，有没有修法的必要？报告委员，这个部分就是说，我们跨境不出去哈，主要是这个是投资的模式，主要是外国对你的限制。那我们反而是需要透过不管是签订投资协议或者国内没有修法的，我们没有限制，所以我们是鼓励我们是人外国内没有修法的必要。对，我们没有，除非说特定的产业啊，特定的机敏产业的话，当然会有限制嘛。对对对。除了那以外，你认为我们现在目前国内是没有修法的必要？我们出去投资。厂商出去布局并没有做这个，不管是海线或陆线，这个一带一路哈，牵涉到65个国家，而这65个国家，其实我们比较熟悉的还是海线这一带，陆路那一块、中亚那一块，其实我们很陌生，不管是侨务或经济部嘛。所以，在一带一路喊到现在几年了？大概3年了，2-3年的时间了。2013年开始，3年了嘛。经济部跟侨委会在陆路那一块哈，有没有补强我们对那边的了解？我们在这个3年里面，我们开始在那个俄罗斯那边呢，我们安排有一些人手开始了解进入中亚地区。那这个部分呢，我们在去年我们就是任命了一位侨务委员，我当时就跟他讲说，你要跟我帮我了解一下中亚地区，因为他们俄罗斯 okay, 他们拿了俄罗斯护照，这边 OK 他是可以，我这样了解。那经济部呢？我们有安排。经济部因为这个就是。第一个一带一路，事实上它的影响是对我们是唯一影响。第二个亚投行，所以我们有课责我们责成的。我现在就是说我们的责成的那一块，然后那一块我们有进行什么补强的作为啊？我们就是有在收，目前有在收集这个资讯，然后3年多了耶，对，还在收集资讯阶段呢、啊。那资讯当然资讯收集，我们有组团到中亚，派你来这边当炮灰啊！你们到现在还在收集资讯、嗯？不是资讯，资讯要收集，但是我们同时有组团在中亚地区有在拓展。3年多齁，如果还在资讯收集阶段，那根本很难去拟定因应了、啊、我最后齁，抱歉，主席借我一下，我还有2分钟齁，我要问一下委员长齁，我这一个表齁，事实上今天这个报告跟这个是有关系的，是根据我们侨委会，你们有一个业务是。我们的海外侨胞的这些商业的辅导是你们的主要业务吗？是、哦、所以我快看了一下我们今年的这些活动内容、哦、我比较好奇的就是说我们对海外侨胞经济事业的辅导啦，侨商培训啦，融资服务，商业服务，对巴拉巴拉等等都是你们的业务、哦、是我看了你们今年列出来的业务里面，我第一个好奇是因为以往都有海外经贸讲座，每年都有，对，都派出去。我今年看起来，你们像2013年哈，马来西亚；2013南非；2014马来西亚；2015欧洲；2015马来西亚哈。今年你们的这个计划报告里面没有，我是从你们官网抓下来的。对，我们还没有定案，定案以后我们就放上去。所以这部分经济我们还是会做。所以我们还是回到前一页哈。是。所以委员长，这个比较可惜，你都已经快离职了，这个还没定案。不是，跟委员报告哈，事实上那个我们有在做调查，等他们侨团回来以后，我们会配合侨团有规划路线。事实上，最近几年都有在办。大概什么时候会定案？应该是大概这个月就差不多都可以定案、啊。会不会又是马来西亚？因为我发现你们好喜欢去马来西亚。如果他们有需求的话，其实不，我们过去派这种不只是马来西亚、欧洲啦、非洲啦，还有美洲都有派过。我刚才前夜还在活动里面哈，其实我看不太到，因为你们今天的主题是“一带一路”的因应哈，我看不到、欸穆斯林大概可以扯到一些了哈，就是说你们的活动里面跟你今天的业务报告里面看得出来，因应一带一路在你们的业务活动里面其实比例很小。对，我这个部分我要特别跟委员报告，为什么我们碰马来西亚26个活动里面，针对一带一路的我们的所谓侨商的辅导哈，几乎没有。对，我想我跟委员特别报告一下，我们为什么特别着重马来西亚？因为马来西亚是穆斯林国家，我们希望把马来西亚当做一个穆斯林市场的跳板。但还要跟你交流，我们希望做一个跳板。我要借1-2分钟，就我现在告诉你说，如果我们设计的侨商的辅导活动，通通都没有针对“一带一路”，可是我们可以写得出一份“一带一路”因应报告哈，这个其实就是作文比赛了哈。那我最后告诉你马来西亚的问题哈，这个主席抱歉，1分钟就好。来，我们到第3页哈。马来西亚，我们有一个海青团的巡回说明。对，那海青团去招揽在海外的侨胞的青年回到我们这边参加技术的受训。对，后来我就发现很有意思啊，你们海青团的海外巡回哈，从1998年到现在，马来西亚就占了80-90%的说明产次，所以这导致一个结果，我们看最后一页，会导致一个结果，马来西亚报名的学员哈，500、600、800、1200、1100，然后呢？其他的国家呢，0、3、5、20个，也就是
当你在马来西亚的说明会办得越多，他报名的人就越多，然后他以后写回馈表要你们办这个巡回讲座的东西，你就会常常就跑到马来西亚，因为都他们的人。这个叫做近亲繁殖，那近亲繁殖容易产生一些问题，所以 我要告诉侨委会，你们的海亲的说明会巡回说明会不要再过度集中。我不是说马来西亚不重要，可是没有重要到我们的资源八九成。我赞成委员的意见，我们现在已经在改了。好，请检讨了，好不好？谢谢。好，谢谢。谢谢，谢谢。好，下一位我们请罗志政委员咨询。主席，可不可以请委员长？院长可以。还有经济部国贸局陈主秘。国贸局主秘。罗委员早。哎，委员长早。委员长，我先肯定你哈，虽然已经九局下半哦，甚至可能两出局了，可是我觉得你还是态度非常认真，那报告也相当的详实啊，而且在对谈当中，我觉得你对整个"一带一路"还有台商的一些做法也是了解相当深入。那国贸局这边虽然这个我们是礼拜五才临时通知你们，但是我想了解一下，陈主秘，我们先不谈"一带一路"了，国贸局有没有过去有没有针对如何运用台商组织来协助政府拓展新兴市场做过任何的报告？有啊，我们有嘛？那我能不能拿一份旧的来今天让我们看一下就可以啦？为什么连任何书面报告都没有？有做过吧？我们是就是说，我们不是说针对台商，没关系啊，因为台商组织是我们投资业处，它有特别台商，但是我们国贸局对于我们一些行动计划，但是从国贸局的角度来讲，你当然希望能够多说运用台商组织嘛，对对，或台商。广义的台商来协助我们推广国贸相关业务嘛？是，所以有这样的报告，对不对？报告主席，我们的报告不是说专门一个这样，但我们是比如说东南亚行动计划、北美洲行动计划，那行动计划里面有一部分就是会请台商来。所以我讲嘛，即便是礼拜五才通知，其实你们已经现在手头上应该有些相关的报告，稍微汇整一下，还是可以提供我们做参考。我希望会后啊，能够提供这样的资料给我们做参考一下，好不好？好。不过我同意刚才几位委员提到这一题，坦白讲，要侨委会去承担或者去规划，这有点强人所难了。这个层级应该到国安局、国安会、国安会，乃至于整个行政部部门来推动。不过还是有些题要跟大家讨论一下哈。刚才提到、整个中国的战略，因为毕竟侨务工作或所谓的国贸的竞争，涉及到两岸之间的竞争。刚才委员长也提到了中国一个中国梦，中国梦包括了所谓的。整个的政治、经济、外交、国贸、侨务等等种种面向，是，而一带一路只是其中一个环节，是。但是我们在具体落实到所谓侨务工作或侨务政策方面，我们必须要了解中国的惠侨政策，没错吧？对。好，那我想请问一下委员长，中国在2014年通过所谓惠侨工作的八大重点项目，您知道吗？我知道。大概有哪些？他这个八大惠侨工作跟我们现在的工作大致上都相同。好，那只有一个我们没有的，就是中医。中医的部分我们是没有的，其他我们全部都一样。好，我想问你，跟现在的华住中心现在有几个？华住中心他最近一直在开，最近总共有没有最新的资料？最新有多少华住中心？华住中心23个。他们当时设定要多少个？2014年强调的时候要成立几个？六十个嘛，10万人在的侨居地就要能够一个嘛，对，要60个。这个新的组织或新的做法对我们有什么影响没有？我想他们有一点在仿效我们的侨教中心，或是仿效我们的一些侨团的活动中心的一个做法，对，跟我们竞争嘛，对，跟我们对我们有没有冲击？他现在的那个就是中国大陆的新移民的那个布局啊的那个分布图跟我们有一些不太一样，尤其在非洲它有一些新的这个国家，那个部分在我们的侨民里面其实是很少，对，所以有一些不一定是 overlap， 所以我们就去了解到底他们的侨这个所谓我们都玩华住中心在我们一些比较重点的所谓的侨居地这些地方跟我们竞争的态势怎么样，要去了解一下，我们都有在了解，我们也都有掌握。Okay.我们想了解说到底我们的海外的侨商或台商如果要跟我们进行互动跟交流跟投资的时候需要什么东西，根据民调最重要是需要什么？资讯，我觉得他们最需要的是资讯，没错，对，资讯。
所以资讯除了我们人到那边或他们回来了解之外，最重要就是网络的资讯。对，没错吧？是。那委员长，你觉得我们自己不论侨好会或全球侨商网的网络资讯做得好不好？我觉得现在除了这个我们提供正式资讯以外，及时的资讯很重要，所以我们现在几乎所有的台商团体我们都有 LINE 的群组，甚至有些 LINE 群组直接连到我身上，我现在随时在掌握印尼还有东南亚还有越南。所以委员长你都不睡觉了，24小时全球这样在看了，他们传进来我们就看了，所以这些资讯其实我们没办法忽略的。好，辛苦了哈，刚讲重要跟及时的资讯，但是最少资基本的我们所谓侨委会的网站还有侨商网的网站必须要不断的更新，对，不需要不断强化内容，对不对？是。其实上次外交部也被我修理过啊，他们的网站，外交部的网站跟他们中国国务院外交部的网站事实上比起来我们参加一截啊。你看过他们国侨办的网站没有？有，我们同仁每天都在盯着，在看嘛。你觉得他们内容比我们丰富还是我们比较丰富？他们的人力物力都比我们强，我知道啊，但至少有些最基本的，对，该有的东西要有吧，对不对？我们看一个，你们全球侨商服务网有所谓的新兴市场，因为我们刚才不断提到新兴市场，没错吧？是。我们实际上看一下最新的政策宣导是2015年4月17号，有更新吗？从去年到一整年，我们没有任何新的政策。这个相关的政策，但我们是配合经济部他们。我是问你嘛，从去年四月十七号到今年一整年，没有任何新的政策针对新兴市场。我想这个部分我们回去要检讨。哎，一年了呢。我回去。委员长刚才讲要更新嘛，对不对？对，我们回去要检讨，对不对？这是什么？这是所谓的新兴市场，东南亚的部分，还有个新兴市场叫穆斯林市场，没错吧？对。同样看一下，2015年4月17号，只有一笔资讯。这个可能他没有更新，因为最近穆斯林市场也有很多的，没有错啊。这是哪个单位在负责？侨委会哪个单位在负责？应该是侨商处。侨商处嘛，侨商处在负责。这个一年的都没有更新，跟我们报告，我们会马上积极改进，了解一下到底怎么回事。是。如果今天侨商一上网，哇，去年四月十七号资讯，过去一年政府没有任何新的所谓的招商政策相关的政策针对新兴市场，那我们讲半天。侨商最重要，或我们台侨最重要，就需要相关的商情资讯，不是吗？是，哇，这个部分我们要检讨。你们知道你们的粉丝团是有吧？有，是你们官方经营的，对不对？是我们同仁在经营的，没有。是有没有用政府的资源在经营，还是私下经营？没有，没有哈。我们自己的都是我们的，现在我们各个处室的小编都是我们都是义务的。义务的、啊，那为什么政府不编相关预算？因为现在脸书是很重要的。没有。好，那我觉得你们现在多少按赞知道吗？大概10000多吧。7000多，委员长不止吧？10000多。我今天早上才看7000多啊。怎么会减少？对，有一些13000粉丝。所以你们到底几个粉丝团？我们有13000，我们有13000。你们有几个所谓同仁自己私下帮忙的粉丝团？我觉得很奇怪啊。我们侨委会应该有自己的官方的粉丝团啦。怎么？你现在是同仁私下帮忙啊？我们这个算是官方粉丝团，但是我们没有动用官方的预算。那为什么不就是用同仁？如果粉丝是一个很重要的宣传联络管道，为什么不用呢？为什么没有专责人员用行政的相关资源来协助呢？因为我们的预算不太够，所以我们都是完完全全都用同仁来自工来经营这个部分。那这是他们工作的一部分吗？等于是说，他每一个从他自己各处室的工作里面，我希望这个工作列为你们重要工作的一部分，所以必要列入正式工作的一部分。好的。如果今天脸书是一个很重要，相对来讲比较活跃的一种社群的话，那我觉得这个是很重要的、啊。委员长，我自己的粉丝有70000多个、欸，是我们一开始比你们粉丝还多、欸，我知道，我是小编在弄的、欸。一开始的时候，我们对于这个官方粉丝团的成败，我们其实没有很大的信心，所以我们让同仁自由的发挥。好，那发挥的结果就是到1年多，我们可以到13000，我觉得个人还算觉得满意啦。但是我们会加强，我想刚刚你满意啊？我70000多，我的同仁就被我修理的一塌糊涂啊。但是10000多还满意？不是，我说我们完全在没有任何经费资源的之下，我们也没有经费资源，我们就是同仁帮忙协助啊。是，很多事情可以活啦，不见是钱的问题啦。好，我想我们来检讨。你们有一个所谓的线上教室，对不对？教室，很多我们的侨胞需要透过线上教室能够上课，是，对不对？是。刚才王定宇委员提到，你们办了很多班，是。你们有把这些讲师的资料或讲师的录影带放到网络上吗？
都不做的。我们现在是把每一堂课择优哈就放上去。择优啊，择多少优？我问一下，你们知道吗？你们这个所谓的线上教室，最近的是2019年1月20号，在上一个是去年的12月，嗯，平均一个月大概只有一个所谓线上教室，是会不会太少了一点？这个当然，这个因为我们没有应用经费，就是说我们在办活动的时候请他们复制做的，所以我们现在都是择一。所以我们讲嘛，就是说你们资源怎么适切的应用才很重要。是，今天出国一趟，10-20万，那个10万拿2万-3万就可以拍很好的录影带，放上网给这些侨商没办法回台湾的去欣赏啊，去学习啊。今天我们徐玉仁委员是没来啊，不然他会告诉你 TED 做的比你还好，知道 TED 吧？几万笔，所有各式各样，从烹调，从心理学、社会学、经济学、管理学都有哎。我们侨委会这么大的政府资源，结果一个月才放一个，甚至 还更少，很可惜啊。资源要怎么运用才是重点，花在脸书上，花在线上课程的资源，我觉得可以多用一点点。出国旅游，派一个、两个人、三个出去，那个钱省下来可以做更多的事情。最后啊，这个委员长，这个可能跟你无关，我请吕副委员长。因为你会继续留着，委员长辛苦了。你知道什么叫新南向政策吗？你们以后要执行啊。对，吕副委员长。是，委员好。知道什么叫新南向政策吗？是，新南向政策是蔡准总统他所提的一个重点，重点一个政见啊，他就加强对东南亚的布局，就这样一句话，这不用你解释，我问小国小同学就知道啊。加强呢，重点是什么？就是对心在哪里？心在哪里？副委员长，李副委员长，你会继续留下来？是。吴欣欣副委员长现在升任了，你跟他有公司的经验嘛？对不对？是，他是我们老长官。同仁开始要准备新南向政策，心在哪里？其实我只要强调一点，你告诉我，跟90年代推动南向政策比起来，现在我们推动南向政策有没有更好的条件？这样就好。内在外在的条件有没有更好的条件？有。好在哪里？我们在不管在人才方面，在技术方面，我们现在都有比较新的一个条件。更重要，这一次大的市场的力量在走。90年代的时候，我们有时候是跟着背对的市场来走。可新的南向政策，很多台商就算政府不鼓励，他也往东南亚走了。这是我们最重要的一个顺势的一个操作方式。其实新南向政策它所反映的就是整个大的国际经济格局在转变，包括我们台商力量很多所谓的二代的移民或所谓新住民跟过去增加了很多，这是我们新南向政策的一个很重要的利基所在。我希望侨委会可以做好准备，新南向政策未来侨委会的角色在什么地方，未来等新委员长上任之后我们请你来做报告。以上，谢谢主席。来，谢谢委员长。蔡委员，好，麻烦主席先邀请委员长。委员长，请收备讯台，谢谢。江委员长，委员长。你担任委员长多久？有没有数过？应该是2年9个月。2年9个月，快3年哈。对。那这大概也会是你以委员长身份最后一次到立法院备询吧？也应该是了。还是你希望再来？我可以再排。谢谢委员。我问一下你的心路历程了哈。那当然，这个侨务工作也没有那么简单哦。尤其在过去这几年、我想你面对国际、面对两岸，还有面对不同侨界的声音跟需求，那你觉得，当然520之后啦，我知道你们最近也在交接，是，那你有没有交付哪一些你觉得你未完成的工作给新的委员长？我跟委员报告，我们在上个礼拜五。那个吴欣欣准委员长，他有来拜会我，
那么之后呢，他也在拜会我以后，我们其实在礼拜四那天我们就已经通过电话，在电话里面沟通了一些基本观念。你哪一些你觉得？然后呢，建议他未来要继续做的。对，第二天的时候，我们这个跟媒体见完面以后，我们其实有两个钟头时间闭起门来好好的讨论我们所有的侨务问题。那我当时第一个告诉他，就是说我们还是要维持侨界的团结和谐，那希望侨务不分蓝绿。啊，那么希望也不要分等，不要分这些部分，因为这个部分不分蓝绿，也不分新旧吧。对对，这些部分他都赞同。然后另外就是说，我们希望把那个侨胞的力量啊，化为我们的力量，也就是说，那个侨胞的这个资源是我们对台湾最大的战略资源，这一部分他也都同意。那因此就是说，我们有相当高的共识之下呢，我们就开始讨论了那个我们的那个执行面的一些问题。那对这些问题呢，我想我跟未来的吴委员长，我们都有相当高的共识。那海外侨社的部分呢，哈，我听说这个最近情况有点暗潮汹涌，主要是针对撤国父遗像这件事情。是。这个到底情况怎么样？我想有很多的传统侨社，因为他是认同就是中华民国，认同就是青天白日满地红国旗，对，认同的就是国父跟三民主义。那你把国父这个遗像拿掉的话，他等于觉得说是跟中华民国的纪代、把它剪断了啊。所以这部分我们准新任的委员长，你们有没有谈到这件事情？我们跟他谈到，他告诉我说这不是民进党的政策、所以不会是未来的政策。那但是对照民进党正在推动的所谓的转型正义条例啊，他也要求废除一切权威的象征等等这些内容。那这些我们侨界怎么样看？我想侨界现在目前都在观察了。因为这一次我们李副院长刚刚也到美国华府，也接触了很多侨社人，他们都是在表示说他们在了解当中，对于新政府的政策，他们我觉得他们是宁可先给新政府一段时间，那对于一段时间以后的表现，他们在衡量他们未来的走向。我想他们现在是在观察期。这些会不会影响他们520回来参加新任总统就职的这个意愿？我觉得现在已经开始在报名。我们现在接到到目前为止，差不多有1000人要回来。那我们原来预估大概是1500到2000之间，所以这还有将近20几天的时间。所以主要是从哪一个区域回来的比较多？都有，日本啊，还有美国啦、都有。好，所以日美占大多数。目前在报名的团里面，日本是比较多。那美国的部分有很多是线上报名的，也有很多。好。我想这个对于侨界啊，还有侨务工作啊，这个的确我们还是一样，应该是国内要一致啦。那所有的侨界只要支持我们政府的，我想我们都应该善待他们啊。这是不分哪一个政府来执政，都应该是如此啊。那我再请教一下委员长啊，台商的部分啊，当然这个台商其实范围也非常的广。那但是台商的向心力要怎么来？我觉得台商毕竟跟我们在讲的一般的侨民还是不太一样，因为毕竟他有商业、企业啊，甚至是全球贸易投资这些布局等等的元素在里面啊，就是说在海外经商的这一些台湾的企业家哈，这个我们所讲所谓的这个台商啊，那。台商过去这几年，我知道也是委员长你经营的一个重点啊。可是对岸也相对在拉我们的台商，是的啊，他用所谓的很多的汇侨工程啦，甚至一些海外的商业利益，甚至所谓的 RTA、FTA 这些等等，来拉台商，来拉拢台商啊。所以台湾怎么样面对这一部分的一个因应跟做法？我想当然不是只有侨委会这边啦，包括经济部，包括。国安部门单位这些等等可能都要发掘心力，可是侨委会你毕竟是站在第一线的基层，是来面对这一些台商啊。那刚才有一些委员提到说，到底台商最需要的是什么？你刚才提到资讯，可是资讯涉及到两个问题啦，一个是正确，一个是及时，对啊，而且资讯有分好几种，对啊，有一些是很紧急需要的资讯，有一些是很基础的 infrastructure 的资讯，
这些资讯怎么整合？其实整合了很久，我看政府相关单位到今天都还是没有 做到所谓的整合这个程度。举个例来讲，刚刚不管是国贸局也好，啊，侨委会也好，你们的相关的资讯网站也好，或者这些平台都被一些委员点到，哦，我就举最简单的例子来讲了，这些经贸的资讯在哪里最多，你知道吗？我应该是外贸协会那边。外贸协会，没错。外贸协会有非常完整的 database， 对，只要有台商的地方，几乎外贸协会都有资料。可是我们却看不到侨委会、国贸局还有外贸协会，你们去做一个整合的平台，把台商所需要的这一个资讯平台把它架构起来。这些资讯其实都已经有了，你要做的一个功夫只是整合而已，把这个平台做好，你们也不用大费周章。自己搞又自己去搞一个，比如侨委会再去搞一个，国贸局搞一个，然后外贸协会搞一个，甚至外交部又去搞一个，那你永远哪有那么多能力去 maintain， 然后去更新，而且更新之后资讯还不一致，对不对？对。那我知道政府各部门里面最糟糕的事情就是横向的跨部会整合，你们永远做不到，我觉得很奇怪，好，可能都最后都要是要总统院长跳出来了。可是这种议题，老实来叫总统院长跳出来没什么意义，而是你们之间横向的各部门。虽然委员长你即将卸任了，可是这个其实是事务性官员应该要去做的。如果我们连这些最基本的资讯整合平台都做不到的话，哎，我跟你讲，谁来当政务官都一样啊，结果都是一样的啦。啊，那对于台商来讲，他就是谁能够提供我最好的服务，我就有可能靠向谁那里。对，啊，这部分当然有人讲说商人无祖国之类的，我们是不希望听到这样子。可是现实的利益考量的时候，他在海外生存，谁能够给他服务，谁能够给他保护，谁能够提供他相关的资源，他当然有可能会接受嘛。是，这个时候我们也没有办法去怪台商，而是要反过来检讨说，到底我们政府这些单位，你服务台商单位的人，你们做到了哪些事情？好，一个最基本的资讯整合，在我看来都没有整合啊，这已经整合很多年了，也不是第一次提出来啊。我在外交委员会，我不知道他，欸，之前在经济委员、外交委员会都有听过类似这样子的问题，可是都没有做。是，啊，所以当有些委员在 question 你们 的一些网站或者是脸书说，点击率啦，或者是粉丝多少，我觉得那个问题其实还小，大的问题是没有去跨平台、跨部会整合出一个平台出来，那个平台才是我们应该要看的，然后那个平台才是真正能够提供台商服务的，啊，这已经是资讯的年代了嘛。好，所以委员长，你这部分有没有交接给新的委员长？好，我想这部分我会责成我们侨商处啊，针对这个部分，因为今天好几位委员都提出这样的问题，我觉得我们以往对侨商的一个辅导，我们都着重在它的安全跟发展。那对安全方面，我们当然是对它这个整个经商环境的安全跟人身的安全这部分，这是在第一优先的，这第一优先的。那后来对于发展这部分呢，我们以往都着重于在说对于提供它的信用保证资金的这个提供了，但对资讯提供的确实是我们的弱项。那我觉得这部分我们未来要加强。我觉得那部分不见得是侨委会跳出来主导，而是你跟经济相关部门、国贸部门怎么样去合作，我们做一个整合，把你的平台整合到他那里，或者他的东西整合到你的平台。但是我们只要一个平台，我也不要很多个，政府只有一个。好的，因为你如果说各部会提供平台，然后资讯又不一样的时候，大家错乱。大不晓得谁的是对的，这个部分我们来好好，而且更新日期都不一样。对，好，因为我觉得老是挑你们那些网站什么来跟你讲啊，你又没更新，他又没更新，哎，这个感觉很像是在问小学生你作业没做一样啦，是没什么意义啦。我觉得我们要的是一个政府的平台，是一个强大的资讯平台，是而且是及时更新，而且是正确的资讯啦，哦。另外一个，你提到这个业币归会，我想请教台商会是什么性质？台商会是工会吗？没有，它是民间团体嘛，它是民间团体。那你怎么样去落实业币归会？不，我们只能用鼓励。对嘛？对，只能用鼓励。所以你既然只能用鼓励的话，其实用业币归会这样子的字眼是不恰当的，是完全不恰当。除非你成立工会，
所谓的台商工会啊，那当然这能不能做，这有法律上的问题，这有政策上的问题，也不是不能思考。今天如果你要想要掌握全世界的台商，你要成立工会可以思考，但是你成立工会的目的跟能够提供给他的资源是什么，你相对应的，你今天要人家加入，你就要给人家福利啊，你要叫他履行他的工会上的责任跟义务，那你要给他什么好处，对不对？这个可以思考，但是不要模糊啦。是，我了解。就是说我今天我要用业币归会的声音来告诉啊，告诉台湾说，哎，你们来加入，对不对？但是我又要规避工会该提供给人家的服务嘛？是，对不对？所以这部分侨委会你必须很清楚的，还跟经济部你必须很清楚的去定义说，到底海外台商你要不要成立工会去规范它，还是不要，还是纯粹就是联谊性质的？因为目前看来，我们这些台商会大部分联谊性质居高啦。居高，我不能讲说他没有其他实质功能，他有，尤其是在很多没有什么，没有政府派驻驻外代表处的地方，台商会是有他很强的协助功能，这部分我们给他鼓励跟感谢。可是对于整个这个台商会的这些性质啊，我觉得我们要一个定调，是，哦，他不，如果他不是工会，他也不适合做工会，我们一样就是维持他就是一个协会的性质。这个部分我们也内部也考虑过，我觉得我们还是维持它一个联谊的一个性质，我们不会说强迫它组一个工会，当然是说我们讲是要求说那个精神上是走向这个业币归会的，但是他们事实上是民间团体，我们也无从要求说一定要这样子，所以我们都是采取鼓励的方式，因为这涉及到什么资源分配问题，对，啊，到时候整个国家资源分配问题。因为如果你是一个工会的时候，老师，这个法律上的规范就是你政府要给他相对应的资源嘛。但是如果是协会一般的这民间团体的时候，坦白讲就变成说，哎，你主管单位你想给他就给他，然后这当然中间也会有一些争议跟摩擦出现啦，各有他的好坏啦。那我是希望说，尤其是即将上任的这个新政府的委员长，要好好去想这些问题要怎么解决。过去这样的方式到底好或不好，是不是容易产生资源上分配上面的一些问题，啊，未来怎么调整，要不要有工会化，我觉得这个东西应该好好去 做一些研拟啦。好的，好不好？ 好的，谢谢。谢谢委员。好，下一个我们请陈廷芬委员咨询。谢谢主席，我们请委员长。委员长备询。陈委员早。委员长早哈，委员长，我想请教一下哈，要因应中国大陆的一个“一带一路”，那请问一下，我们侨委会要扮演的角色是什么？我想一方面，我们首先要收集他这个。对于一带一路对于我们的侨台商的一个影响，还有我们他整个对我们整个当地的一个华人社区啊，他未来的一个影响，因为我们华人社区的人力物力其实上是我们的一个战略资源，所以我们第一个是收集资料，第二个我们也必须把他们这个影响，这个一带一路的危险性，或是说它未来的影响啊，到底是我们要趋吉还是避凶，它到底是一个机会还是一个威胁，我们必须也要跟那个我们的台商啊做一个沟通，让他们能够深切的了解。另外我们也把这些收集到的资讯啊，我们做我们自己本身从侨务观点做一个战略的研判，我们提供给我们的这个上级机关呢，作为这个整个大战略的一个思考。那这个部分我们都已经做了。做了。对，我们怎么做？目前我们透过哪几个管道做？现在你说的你收集资料，要把危机，要把状况，不论是告诉我们的台商或台侨，也要告诉我们的政府组织，让他知道说我们如何去因应，应该是这样子吗？我把你统整
是简洁说明，应该是这样吗？那我们怎么做？我们现在做了哪几样动作？是能够达到你现在让我们的台侨或是台商感受到说，确实我们的侨委会有提供相对应的资讯给他们。第一个，我们对于这个相关收到的资讯跟研判啊，我们都有提供给国安会做参考。那国安会在做怎么样讨论，这个我个人并不了解，但是我们应该收集应该做的研判。这是国安会吗？这是给我们的政府组织吗？对对，政府。那另外一个部分，对，给我们的台商跟台侨呢，你是透过什么样的管道？台商台侨这个部分，其实我们跟他不停的沟通，像以这个亚洲台商总会来做来作为例子的来讲哈，亚洲台商总会是这一带一路影响最大的嘛，哦，那亚洲台商总会目前我们跟他在讨论，他们在亚洲台商总会内部已经做了一个东亚那个叫什么，他有一个那个东亚协会，东协委员会特别成立一个东协委员会，在讨论这些政策性的问题。那他们在内部讨论的时候，其实也讨论到一带一路所以带来的后续效应，内部他们现在已经开始在讨论，是给他们后续讨论。那问题是我们如何提供相对应资讯给他们，他们我们怎么让他感受到我们政府是支持他的，而且是用这个感觉，也就是说这样子互动的程度，让他们可以了解说在一带一路他们所扮演的角色跟他们遇到的危机是什么。为什么委员长，我为什么会 提出这样的一个问题，你知道为了一带一路，中国的商务部他发布了说，关于新形势下做好境外中资企业商协会的工作通知，明定对于所在国合法注册的中国、香港、澳门还有台湾的企业，如有意愿要成为会员的商会，要视情况予以吸纳。他们这是正式公告哦，也就是他们要依照过去可能政商关系在中国有投资的台商，可能在其他的国家也有投资，所以他们利用这样子的一个地缘关系，希望去吸纳他们的一个支持。可是在这样子的一个吸纳过程当中，请问我们的侨委会扮演什么样的角色？我看了你一整本的资料，好像就两个嘛，一个就是全球侨商服务网，我们透过服务网，透过这些服务网让我们的侨商知道我们的讯息。可是基本上我们上了服务网都知道我们的资料并没有更新，所以并没有办法在这上面看到很清楚的我们到底在一带一路当中我们做了多少的一个努力，甚至我们可以提供多少的讯息给我们的台商跟我们的台侨，我们看不到。还有华侨经济年展年鉴的部分，我们也看不到在整个华侨经济年鉴当中每一年出刊的我们到底提供了多少资讯。因为我们这一本是我们的专案报告，我们从这当中提醒截取出来之后看到的就是这些。那委员长，除了我讲的这两样还有其他的吗？这两样都看不到我们一带一路未来可能造成的冲击，给台商很清楚的资讯没有？那到底我们是透过什么的讯息？我想我跟委员是只有透过商会吗？对，是透过商会而已吗？我想我跟委员报告，就是我们跟各个台商的连结当然是透过商会。那所以我刚刚讲的是我们东协委员会里面，他在做讨论的时候，其实我们的人都有参与，包括我自己的那个都跟他们做连结。委员长，你说的透过商会吗？对，透过商会嘛。好，那我来再请教一下，如果透过商会，我就教一下，如果透过商会应该是我们可以成为跟海外台商很清楚的平台嘛。是，可是我们的商会会不会变成就是一个联谊性质？我要请教一下，我们到底提供多少全球经贸与商情分析给他们？我举一个例子来讲了哈，我举一个例子，就是我们越南台商总会，他一年每一次的开的总会，他有开好几次理监事会，他们的理监事会的一个固定的一个行程，一定是一个专题演讲，那个专题演讲都是经济部派人在那边讲这个 TPP 的一个过程，或是 RCEP 的过程，就是一个专题演讲，对对，但每一次都把这个资讯都提供，就是一个专题演讲，他都有一个专题演讲，所以你认为这个专题演讲就够了？没有，我想后续他还有讨论，后续讨论就是我们放在那个东协委员会里面做讨论。那这些讨论呢，到目前为止我必须跟委员长，我现在要跟你就教的是，
够与不够的问题。对，可能啦，是不是形式化的问题？哦，没有，我想、这个、如果今天年会的部分，基本上我当然知道，我也参加过年会嘛，我也知道你们有专题演讲嘛，也知道说你们会提供一些讯息嘛，跟 Q&A 的动作嘛，可是这够吗？这够吗？我跟委员报告哈，这个部分其实哈，我必须说，因为从那个中国在2013年9月、10月提出来这个“一带一路”的构想以后哈，我们一开始对“一带一路的”的这个全貌搞不太清楚，所以我们在前一段时间，我们是一直不停的在收集各项的资料，想弄清楚它的用意。这两年来，你在收集资料？这个收集资料是我刚讲第一步，所以还没展开，还没展开去跟我们说台商。你误解我的意思，因为我刚只讲了一半，你就把我打断了。我们说一开始我们先收集。第二个，我们做研判，到底他这个到底他的目的是在哪里？那第三个，我们要研判他到底对我们的台商产生了哪些影响？就刚刚讲的，他是不是对我们的台商也产生磁吸的效应？院长，那会不会影响到我们的工业？我现在只是要问你时间性的问题。对，2013年中国宣示了“一带一路”，然后请问这两年多来我们做了什么事？所以如果我们只是透过年会，我今天不是说去谴责我们的侨委会，不是哦，我现在是说我们怎么把事情做得更好。对，今天如果说今天只是透过年会，这样够与不够，这个资讯是不是真的能够让他们觉得我们政府是给他们最大的依靠？因为他们现在是透过政商的关系心，对，然后呢在中国有投资的，他可能透过这样子的一个关系，在其他国家只要有投资的，用这样的一个政商关心的心理去拉拢这样的一个处理。所以我们是说我们给他什么样的感觉够与不够。再第二个，我们如何为海外台商促进与台湾产业的合作，这个也很重要啊。嗯，这是平台啊，对，他都会利用说他可能在中国有投资，在其他国家有投资，做这样的一个政商关系的一个结合，那我们是不是也可以？他本身很多台商他在台湾也有产业的一个投资，所以怎么让他能够促进跟我们台湾产业的合作，这是不是也很重要？对。第三个，我们如何为海外台商协助拓展全球市场的商机，这也是资讯啊，不是中国可以投可以提供而已，我们台湾自己也可以提供啊，就是说那个感觉，对，我们怎么留住他，对，这都是海外台商其实他们迫切需要的。对，能不能容许我讲一下好不好？其实我刚才讲2013年9月、10月习近平提出这个一带一路构想，我们在2014年5月我们就办了一个一带一路的专案的研讨会，那大陆自己本身到2015年3月他才公布了一个推动共建丝绸之路经济带跟21世纪海上丝绸之路的愿景与行动，那时候才看得出来比较一个清楚的轮廓。那所以其实我们在这三年来我们不停地收集他的资讯。那至于说刚刚提到这个海外台商促进台湾产业的合作，其实你不用去解释这些，其实我一直讲我们只是希望把事情做得更好。对，既然我们前阶段都在收集资料，我们希望把一些风险评估做得更好。对，那么现在我们就要进一步去把这些海外台商所担心、所希望、所期盼，我们政府能够协助他的部分，把它做得更好。所以包括说我们如何去协助这些海外台商能够让台湾的企业来结合，能够去拓展到全球的商机。所以我们讲的新南向政策就是另一个商机的开始嘛，这都要结合在一起嘛。另外一个部分就是我们如何协助海外台商这些青年朋友，因为我们知道中国其实对我们这些第二代其实做了很多的功课啊，我们也做了很多功课，但是感受不到，所以怎么让他感受我们台湾需要他们？尤其其实这些第二代他们会透过很多的这些活动的举办，甚至一些商机的一个吸引，但是我们台湾呢？所以其实我们都希望说我们的平台要建立得更好，还有如何一些培训课程，所以这些是我们所提供，希望是我们政府能够给我们所有海外台商还有台侨认为说其实台湾更需要它，
是 我跟委员报告，委员提的这几项意见我都赞成，而且也认为说我们应该积极的去做，但是我们也有我们自己的一些目前已经在规划方向，譬如说我刚刚讲的，我们运用马来西亚他的穆斯林的一个特殊身份，我们特别规划的穆斯林的这个参访团，而且尽量的在利用那个马来西亚要打进13亿人的这个穆斯林市场。其实这个部分我们把台商跟我们的国内的穆斯林产业跟那个马来西亚的一个穆斯林的我们的台商这个部分呢，其实做了一个 linkage， 那这个部分已经开始在做，我们连续两年把这些穆斯林地区的台商带回来，就是想做这一块。委员长，我们所希望的是看到一些成效了，是，我也希望有成效。其实一带一路未来到底是危机是冲击，是还是台湾要去面临更大的挑战，这是我们在各个部会，不只是我们侨委会，其实经济部都要面临这样子的一个危机的处理。好的，所以我们希望说刚刚所提供的这几项，我们希望的是给台商更大的一个家的感觉。好的，也就是说我们对于他是需要的，而不是好像我们拱手让人，让他感觉不依哇啦，没啦，不挖口啦。好，这个是最重要的。我了好，谢谢，谢谢，谢谢。下一位，请刘世邦委员咨询。谢谢主席，我是不是先请我们委员长好吗？委员长，请备询。刘委员长，是委员长，我觉得你今天的报告啊，让我的感觉，我觉得今天我们是在处理有关于那个这个中国“一带一路”政策里面呢、啊，我觉得像是一个鸡肋版。鸡肋，为什么呢？因为你现在所要协助的对象，到底对我们自己台湾内部，譬如说我们创造就业机会吗？我们把这个税金有缴回台湾吗？还是纯粹只是为了让我们很多所谓的在侨务委员会里面有侨胞身份的人可以贷款可以做生意？所以我觉得我们抱持很大的怀疑啦。一带一路在外面，有的人觉得这是马歇尔计划的中国版，那既然是中国版的话，对于台湾的很多台商要去经商或者是要做很多生意的时候，就会有很多的风险。我先问一下我们委员长，这里台商跟华商要怎么区分呢？我想台商的部分主要是这个地方，我们指的就是从台湾出去的这些我们自己的生意人，这个是我们的非常清楚。所以只要是台商的话，他就可以有拿到我们的这个贷款吗？保证信用贷款吗？海外的这个基金？哦，他还是要经过银行的评估啊。哪一个银行？台湾内部的银行。他的贷款银行。台商跟华商，我刚问你，台商跟华商怎么区分？他只要说他宣布效忠中华民国就可以拿到贷款，还是说他需要经过什么？没有没有，还是要经过那个正式的银行的机制。什么样是正式的银行？那他一定要跟那个当地的银行提出申请。那我们的信用保证只是做信用保证，不是我们贷款给他。我知道，贷款给他还是银行。那银行对于他的这个申请贷款呢，是不是我们信保基金要能够保证他，还要经过我们信保基金评估？我知道，对。那我直接问你，那个刚刚我听到我们这个信保基金的董事长有提到说，那个立法院曾经做一个规定，就是说只要是在中国大陆经商的话，的我们的信保基金就不会列入是贷款的对象。对。那现在如果这些人是要到一带一路的所有这些国家，你刚刚有举出来，不管是海上丝路还是陆上丝路，你们要扩充吗？要扩充变成信保基金可以贷款的对象吗？他只要他在泰国经商，或是说在马来西亚经商，那么他就是在马来西亚的台商，或是在泰国的台商。我当然知道，我现在是说跟一带一路有关。你刚刚弄了一个很漂亮的看板啊，是那个海上丝路跟陆上丝路那么多国家，那这个在泰国经商跟在泰国经商有关于中国所提的一带一路还是不一样的范围嘛，对不对？我现在不先跟你讨论比较高度敏感性的政治问题，譬如说我们要有什么身份等等这些，这个大概不是侨委会能够处理，所以我刚才提到说这个是在中国处理一带一路了。我们侨委会现在所提的这个报告对我们来讲，我觉得就是一个鸡肋版。我就要问一下，现在我们的一带一路，如果你是在泰国的台商，对，他怎么样参与一带一路呢？
泰国台商他要参与一带一路的一个做法，要经过泰国政府，对不对？没有，我们要看他，因为他其实一带一路他有好多直接跟中国政府，他有好多做法，他也包括自由经济区啦，还有他的基础建设啦等等。但是他到底有没有拿到这个一带一路他的商机，我们不知道。所以我们只在详细的观察，因为他现在讲的是假的命题。我的意思就是说，除了中国以外的，你刚刚举了一个看板，那么多国家，如果我们自己的海外的台商，他自己有机会可以接触到这些国家，不管他是原来跟俄罗斯等等这有什么关系，他只要有门路，他可以透过我们的经济部，透过我们国贸单位等等进去，为什么一定要转一个圈，要透过这个中国来参加这个一带一路呢？这是什么意思？所以我在讲说，这是不是把我们的台商带去上马旗后？所以我在讲说，台商对于一带一路这部分，基本上对我们侨务来讲的话，我们是提醒他这是一个威胁，还是一个，所以我们提醒他，对，我们要趋吉避。我刚刚也特别讲了，我是赞成说那我可不可以跟你讲，如果现在不管说您的任内有多长啊，我们还是有很多常任文官，对于这些国家里面，他们是不是有很多其他的国际经济组织，国际经济组织，譬如说有的人是 APEC 成员国，有的人是 OECD 或是 WHO 或是哪里，或是 WTO 等等这些，那我个别的台商团体就可以去找他们合作啊。对，那为什么一定要经过所谓的一带一路呢？所以我们就，你专解决从甲后，我们并没有鼓励他们去一带一路啊。你没有鼓励啊？你今天来报告，你今天来报告什么？我们今天的报告是说，我们到对针对他们这个，我们要如何因应啊？我们怎么会去鼓励他参加一带一路？我举一个比较敏感的，2013年越南是不是有产生排华暴动？对，武夷山暴动，在你的里面，是不是越南也是其中一个国家？一带一路被中国列为其中一个国家，对，那我们怎么帮助在越南的台商来处理一带一路，不管你是什么基础设施等等这些、啊、越南台商有越南台商自己的产业，他不一定要参加一带一路啊，是嘛，所以我要跟你说、啊、你现在所有的报告里面，我们就觉得很奇怪嘛，所有在越南的台商，他可能是以跟越南的经济能够串接等等为主嘛，不一定是跟中国能够连接嘛、我们这个因应，我们并不是说鼓励他们，只有一件事，就是在侨委会为主的海外信保基金嘛，外当就你急嘛，所以你们有一次表现很好，就是在越南排华暴动之后，是你们曾经用了海外信保基金的方式启动所谓的513专案，对，包括他们排华暴动以后的灾后重建的信用保证嘛，做得很好嘛，是啊，现在已经没有了以后啊，您基本上是要从啥，你们所有在台湾银行里面刚刚的报告应该有15亿嘛，投进去我们的海外信保基金嘛，你怎么也要开了啊，结果给中国人做一个 broker 给收收起来，不会，我跟你讲，我从头到尾这个报告里面，其实我们的基调是要我们的台商小心一点，我们从头到尾没有说我们去鼓励台商要去加入一带一路，所以 这绝对不是我们的方向，所以我说这是基乐版嘛，我会建议就是说在我们相关的这些国家里面的我们的侨胞也好，或是有台商身份等等这一些，尽量我们还是有其他的区域性的经济组织可以加入，或是国家内部的发展为主嘛，对，对不对？这是趋吉跟避凶两个可以并行不悖嘛， 对不对？对，好，那你请休息一下，我是不是请龚文平董事长，董事长，董事长，您到这个信保基金来多久？报告刘委员，1年9个月。1年9个月，在这之前您在哪里？我在农委会的农业信用保证基金担任总经理。总经理哦，是。那我可不可以请教一下，你为什么会到海外信保基金来？因为我刚查了一下，您不是公务员。不是，不是公务员，所以你今天来备询嘛，哈。那我们客气一点，来，你为什么要到海外信保基金来？报告刘委员，因为我离开102年离开农业信用保证基金，那么在这当中，你为什么会离开农业信用保证基金？我当时是申请退休。你是申请退休，然后因为你的专业，所以受到任命。是，我可不可以问你一下，在你离开的那一年，农业信保基金是不是刚好亏损了1000万？同时又被报纸爆出来说你亏损1000万的时候，又发了奖金2000万元，这件事是不是在你的任内？那个时候我还在基金服务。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呢？农业信保基金亏1000万，结果你发2000万？报当然你做你的专业经理人吗？
报告刘委员，在我的任内连续四年都盈余，当时报纸报道的是我们的预算数，但是我们的决算数连续四年都是盈余的。那你发奖金两千万是怎么来？是董事会经过同意的，还是说有人有运用政治压力跟你讲说，哎，这些人都很好啊，赶快把奖金发给他？报告委员，我们的那个奖金是定在我们的各项给予自己办法，也经过主管机关核定的。这样子啊，是。所以你认为不是因为你经营绩效不彰下台？然后又被人家再把它延揽到海外信保基金来。鲍委员，我在我的任内的时候，绩效大概都能够达到主管机关核定的标准。那你自己来评估一下，你的海外信保基金有没有达到你的执行绩效？我们去年各项绩效都比都有达到预算的目标，同时有大幅的超前。好，那所谓的越南的五一三专案，是不是在你任内的时候处理的政策专案贷款？是。我可不可以问一下？是。既然有政策专案贷款的部分的话，你来评估我们的很多台商团体是要到一带一路这样子的一个政策专案贷款比较好，还是未来我们政府可能想要用 TPP 或是其他的 APEC 这样的政策专案贷款来鼓励台商赚钱？鲍委员，我们现在没有针对一带一路的部分有任何的专案，我们目前的专案大概是比较特别注重在东协的部分。东协十三加一的部分吗？是，就是十再加上南亚，印度、巴基斯坦、孟加拉这些部分。这些已经有多少的专案贷款出去？这个贷款我们是103年的二月开办的，那目前为止我们大概做的金额有1亿美元。1亿美元是不多嘛？在我们的能量来讲还可以。那我可不可以请教一下，他们贷款以后他们的还款的成效怎么样？债权追偿或者是风险控管成效好不好？我们目前在风险控管的部分，三家基金最低的预放比我们目前是0.84%。这样子啊？是。那我请教一下，我们这样的海外信保基金执行以后，就是我回归到原来的，是我们贷款出去或者信用保证的不一样了哈。那请问一下，帮台湾，或者我们自己的台胞创造多少就业机会，或者是有多少的税金是缴回来台湾的国库，还是我们纯粹为了做面子啊？因为他就说他是台商嘛，所以我们就把钱带给他，然后他不管在越南、泰国、印度、南亚任何地方花了就算了，只要他预期那个预放比不要太高，我们都可以接受。鲍委员，事实上现在台商大部分也都是跟流台湾啦。以越南五一三的风鸣这个企业来讲，它事实上就从台湾出发。我知道，那我就是跟你讲，是在因为你是基金嘛，是我只要问说，我们对于台湾自己内部哈，譬如说这个台商有回来纳税吗？或者是说这个台商有帮台湾这边创造一些工作机会吗？就这两件事情，外面的人听得懂吗？更深一层大家都听不懂吗？是，好，不要讲说什么树立国家的什么形象，这个都很远啦。是，我就直接从信保基金再问你多少。报告委员，这个详细的数字我没有办法提供，但事实上这些台商从台湾拓展出去，也是帮他台湾的这些企业创造更多的获利跟就业机会。有没有因人设事？在基金没有，都没有哈。我希望你能秉持你自己的专业，不要因人设事。因为我了解的部分，当然这个贷款的额度不高，是我们里面所要贷款的对象的这个台胞的对象，并没有像我们委员长刚刚开始宣称说，我们现在台胞有几十万、几百万那么的多了，完全没有嘛。你仔细看一下，可以贷款的对象的侨民、侨营事业跟台商事业，其实真的很少，真的很少。所以我觉得真的要第一个，如果有的话，就是要平等。是。另外一个，我建议尽量透明。像我刚刚问你的，你没有办法马上回答给我，所以是不是你回去以后，好帮我来看一下？就你上任以后，是贷款给这些就是我刚刚所讲的侨民啊、侨营事业或台商事业贷款有几件，然后那里面如果有超过预放比或者超过债权追偿的这些，是不是可以提供名单给我？好的，好，谢谢你，谢谢委员，好，谢谢。下一位，我们请许志荣委员咨询。谢谢主席，主席，我想请陈委员长。委员长备询。委员长好。徐委员长。委员长，委员辛苦了，委员长辛苦了。首先要恭喜您，也不要说毕业了，说功成身退这样子了哈。谢谢委员。
好像说脱离苦海这样来形容也不太恰当了哈。但是我刚刚那个我们主席在咨询的时候有说，可能今天是你最后一次委员会的这个答询，我们赵伟还有说你是不是还希望在任期内再来，主席可以安排，你好像也没有很爽快的回答说可以来，好像也可免则免了哈。但是不管怎么样，可以说是无关一身轻，这样可以形容了哈，可以这样讲。委员长，您从民国65年开始担任公职，也是在我们侨委会当科研，是，一直以到刚刚您也有答过，你当委员长也是2-3年前的事情，所以您当这个公职从开始到结束都是在我们侨委会，所以您对我们侨委会的工作的经验也好，所有的业务的熟稔等等，一定是非常的详细详熟。我相信您要离开侨委会，对侨委会一定也有些挂念。我想请问您，您对未来接棒的人选可能也有些期许，您觉得未来我们的接棒人最大的挑战或者是最重要的工作目标是什么？我觉得对于侨务工作来讲啊，侨社的团结和谐啊，一直是我们最大的挑战，也是最重要的目标。所以我也跟将要就任的委员长说明了，就是说我们希望对于接任以后，希望他能够继续维持侨社的团结和谐，因为侨胞是我们中华民国在海外最大的战略资源。那这个战略资源呢，你什么时候用上你还不知道，但是我们现在已经可以看到在东南亚地区对我们台湾啊，对我们中华民国的重要性，我们看得非常清楚。那在东南亚的这个几千万华人，他们其实是可以成为我们的最大的一个支持力量。所以我希望是说，未来的这个将就任的委员长，他也能够维持这个侨社的团结和谐，我觉得这是一个最重要的目标。那我再请教委员长，没有错，这几年我们中国大陆不断的积极的在争取我们国外侨胞的认同，他甚至于透过他的很多的人数去参加，甚至于参加这些改选，以人数的这个优势拿下我们侨社的这些领导人。就诚如委员长您刚刚讲的，面对这样的情况没有错，那你有什么好的建议给下一任的委员长？中国大陆这个新移民的以量变导致质变啊，对于侨社以量变导致质变，现在是一个各地都在发生的一种趋势。那么侨胞跟我们之间最大的连结还是在于我们的理念，还有我们的服务的态度。那我们这个理念就是当时孙中山先生建立中华民国的一个理念，以及我们对自由民主人权的一个普世价值。那另外一个很重要就是我们自己的服务的态度。假如说我们的理念也讲不清楚，那服务态度也不好，我相信侨胞他自由选择。所以我们凭这个用想象的，就是那些社团在开会的时候就是要有青天白日的国旗，还要有国父的遗像，这也包括是他们在认同的这个其中的选项之一嘛。刚刚我们赵伟也有提过这一点嘛，是不是这样子？这个有一些团体他是这样以这样作为认定的标准，但是也不尽然每一个团体都是这样。好，那委员长，那我就进入到我们今天报告的主题哈，是运用全球台商组织协助政府扩展新兴市场，因应中国一带一路的政策。我在这边要告诉委员长的是，中国大陆为了落实一带一路的战略，已经公布了这个海外的汇侨工程。海外的汇侨工程刚刚也有委员提过，总共有8项计划啊。委员长你也都很熟悉这个8项计划的内容是什么嘛，也都知道了嘛，我就不在这边赘述。
那我请教委员长的是，海外有这么多的汇桥工程，那我们有什么具体的措施可以吸引我们的侨胞？我刚刚好像也有委员提过，也听您的报告，我们海外的台商有40000多家，其中我有听过报告说有10000多家参加我们这个台商协会，也有委员要求是不是可以增加到20000家。我是在认为啦，大陆的汇桥工程也好，或者是我们自己政府的汇桥工程，我虽然我们不叫汇桥工程，汇桥的工作也好，只要我们做的一些福利啦、资讯啦、所提供的资金啦，都比人好的话，我相信啦，不单是刚刚有委员要求到20000家，我们把这些做好的话，自动来参加的可能就不止20000家了。所以我刚刚请问你，他有汇桥这个工程，我们有什么具体的措施可以吸引我们的侨胞？他这个汇桥的八大工程里面有7项哈，有7个工程是我们平常时我们都在做的，只有1项中医发达这个部分。那中医发达，因为本身我们在台湾的中医，我们要跟他在比的话，这一部分是很难的，所以中医发达这一部分我们就平常不做。那至于有举一个例子来讲，像他也在做各地做华住中心，那华住中心是以他大陆移民多的地方来做。那么我们为了这个对应它的华住中心，其实我们自己本身也有自己的思考。我们全球除了17个侨教中心以外，我们最近又跟25个地方的侨社或是侨团或是我们的台商协会、台商会的会馆，我们也订立了一个伙伴关系据点的一个联络，所以我们一举就增加了25个伙伴关系据点。所以说他虽然在3年里面他增加24个华住中心，我们今年我们增加了25个那个伙伴关系据点。那么未来我们会增加更多，因为这些伙伴关系据点平常时候就是在服务我们的侨胞，服务我们的台商。像譬如说在那个柬埔寨的台商会馆，在辽国的台商会馆，在这个马来西亚的台商会馆，都是在服务我们台商自己本身的。所以另外在南非的两个这个伙伴关系据点也都是在服务我们的台商跟我们的台商子弟。所以这样子的一个布局的话，我们开始在做全球性的一个探讨。那我们只要有我们应该做发展的地方，我们都会把我们的布局、我们的布点全部放出去。好，谢谢委员长。希望您有这些，但是也希望能够把这些工作落实了哈。委员长，那个大陆商务部他也在发布了关于新形势下做好境外中资企业协会工作的这个通知，它明定对在所在国合法注册的中国香港或者澳门或我们台湾地区的企业，如有意愿成为他们的会员，他们的商会也可以视情形吸纳我们，就等于是接受我们去参加。请教委员长，如果我们有台湾的企业被吸纳，我们又要如何的来因应呢？其实刚刚这个也有几位委员提到，就是说这些这个一带一路以后它的商机啊，对于我们台商是不是有持续的效应？但是我们要告诉我们的台商，这个到底是一个机会还是一个威胁，是一个凶还是吉？那这个东西要弄清楚，因为加进去不见得是好事。现在我们大陆的台商纷纷往越南、往柬埔寨移动，就是因为大陆的这个条件呢已经变差了。那他以后，你现在加入一带一路，现在看起来好像机会蛮大的，但是以后呢，它是不是一个陷阱，或者是说是不是一个你赚不到钱的地方？我觉得一开始要加入的时候一定要好好的衡量。那这个部分我们也在跟台商们做一个沟通，我们让他了解事实上状况。但是我也了解了，像这样的一个布局啊，它现在为主，那个现在为止啊，大陆它都还是用国家企业用国企在做先锋，所以他让你外面的台商、华商什么其他的商人能够分一杯羹的机会，其实也不大。好，就是诚如刚刚委员长有讲的，趋吉或避凶，您的答案就是
我们是避凶嘛，哈。时间不多，我再请教委员长。我们现在海外台商目前最迫切需要的，分别是为海外台商提供全球经济贸易与商情分析，促进与台湾产业的合作，协助拓展全球市场商机，协助青年创业与培训，协助规划培训课程等等专业的功能的服务。我要提醒委员长的就是说，我们政府各部会啊，要在要求台资企业怎么样协助政府拓展新兴市场的同时啊，我们自己也要想想我们台资企业的需求是什么。虽然刚刚口头报告委员长你也有提过，甚至刚刚我们招委江委员有讲的，提供的服务最重要的是资讯，两个原则，正确的资讯还有及时的资讯。是所谓各部会刚刚也有讲啊，我们经济部虽然来的长官没有提出很好的什么，但是我们招委刚才也有讲，在外贸协会或者是国贸局也有很相同的那些资讯，那就不用说你做他做大家做，只要是正确的资讯就把它拿起来，他那边公布我们这边公布，也不会给人讲说一年什么资讯也都没有去更新，这不是就很好吗？所以说各部会我们横向的好，也不用你很辛苦的去说，是是，只要他们的资料是正确的，你就把他弄在他的，你弄在我们的区块的，这样就这个部分我们会检讨改进，我们会检讨改进，谢谢谢谢委员指教。好，接下来请吕玉玲委员质询。主席，我们请陈委员长，还有我们经济部、外交部。好，委员长、经济部跟外交部的长官。刘委员长，早。我们“一带一路”的政策最主要的角色就是亚投行。那财政部长，我们张部长也说了，中国有邀请我们来加入亚投行，但是因为以主权的政策上独立的国家，所以我们没办法加入亚投行。那在这种情形之下，那我们的政府要怎么样去协助我们所有这个东协这个国家，让我们能够得到更好的成绩呢？来，我们委员长您先说。报告委员，其实他这个亚投行的主要的设计，其实是这个中国大陆一个战略的设计，他是希望建立由中国大陆主导的一个世界金融新秩序，他主要是想要破除 IMF 还有世界银行还有这个亚洲开发银行这样的一个由他来建立这个主导权。那这个亚投行呢，他未来他希望在一带一路里面他大量的带出资金来做这些基础建设。那其实整个的这个规划设计啊，它这个几乎是要我们如何协助台商？我觉得这个部分比较少，因为它这个部分主要还是从亚投行来贷款给当地国政府，然后来做它的基础建设。那所以这个部分说那个工作里面能够台商吃得到，我觉得我很怀疑啊。我觉得没办法协助我们台商，但是你没有加入的话，你就被边缘化了，这就是其实是另外一个问题啊。所以我们可以在这个内部的投资上协助我们台商，在自己带里面，我们可以有一个好的成绩出来啊。那经济部呢？报告委员，就如同委员长刚刚讲的，那个基础建设因为是一个大的很大的工程，我们不一定能吃得到，但是就是说它弄完以后，它整个的那个地区，中亚地区也是我们很重要的一个贸易伙伴的地方，我们平常也在注意它衍生，因为资源投进去，基础建设投进去，整个地方如果繁荣，贸易就会比较大，所以这个时候我们还是有这个商机，我们纯粹以商机角度上，我们还是要随时就是说来掌握这个商机。比如说你手包没有刀刀，但是翅包
还有很多下包的部分，我们的厂商可能就比较有机会去得到这些部分。那这个部分跟亚投行本身并没有说很直接的关系，而是我们怎么去能协助收集最好的资讯哈，然后随时再提供。所以这一部分完全就是一种我们的亚投行，它就是基础设备的一个投资吧，对不对？那外交部，那现在我们如果说用一带一路来讲的话，这整条路线，刚刚委员长也特别讲，不是一定都是鼓励去针对一带一路这方面来做的投资。那我们也看到中国大陆在早期的时候，我们是合作大于竞争，那现在已经变成是竞争大于合作。那在这种情形下，我们外交部针对这一方面有没有什么更好的建议？报告委员，我们如果从一个更那个高的层次来看这个一带一路的这个状况的话，应该可以从这么样来看呢、因为中国大陆一方面刚有提到它的产能过剩，二一方面它的能源要确保，第三一方面它也要因应美国它在那边所提出来的一个 rebalancing to Asia 这个 strategy， 就是说亚洲再平衡这个战略。所以基本上来说，一带一路并不是它精心设计说从上面规划说每一个部门要怎么做，而是说他把看国际环境是这个样子，他把现有的一些状况、一些计划把它拉进来，然后给他一个名词这样带上去。所以我觉得哈，这个东西事实上他们还在有一点像摸石头过河一样啊。所以基本上来说还不知道他们真正的状况会是怎么样。像今天事实上亚投行今天跟明天他会开第一次的亚投行的董事会，他对于整个未来他们怎么样透过亚投行资金来投资到一带一路的所谓的建设，我们还要看他这一个案子出来的状况是怎么样，才能够知道他们未来在这一个所谓的利用亚投行推一带一路这个战略来说，他们方向会怎么样。所以你们三位都认为，因为我们没有亚投行了，所以我们对我们台商在国际的竞争力这方面我们是有困难，没有办法去辅导到，那我们就应该用别的方式。我们台商的组织非常的强，而且我们台湾几乎有 97% 都是中小企业，那我们就要善用我们三大部门，我们的外交、我们的经济、我们的委员会来协助我们台商。因为我们台商组织上是非常的强大、非常的丰沛，但人脉也是非常的宽广，资金也是有通通到位，但是我们对于市场的评估这方面，我们就要给他们的协助跟帮忙。那本席就想要请教一下，如果说我今天要到瓜地马拉，我要去卖珍珠奶茶，那要怎么协助我去那边卖珍珠奶茶？如果帮我评估这个市场，如果用台商的组织来协助我，委员长。我想啊，在做生意啊，他们这个对于商机的评估啊，我们的台商是比我们政府机关来得更强了。那我们政府机关应该做的就是说，你如何在支持它的发展。那这个部分在侨委会，我们是有一个海外信保基金来作为他们的中小企业。我们这个海外信保基金其实它支持的绝大部分都是中小企业，大企业它不是给基金呐、他们的资金都没有问题。对，是让你做它市场评估啊。会不会成功？对，市场评估我们还是要透过当地的我们的台商会哈，来给他提供相关的资讯。像我们有很多的商人，他要到中南美去，那中南美对我们来讲，它是一个比较陌生的区域。那通常他们得到的第一手的资讯都是从台商会来的。那我们在中南美部分，我们有中南美的那个台商会的台商总会，就是要借用我们台商在那边的人脉，对，啊，跟组织。那我们外交部呢？包括委员事实上外交部在推这一个经贸外交方面非常的认真啊。我们赋予所有的外管一定要推。帮助我们的台商，帮助我们的企业来找商机。我现在告诉你，我要去卖珍珠奶茶。好，你要怎么帮忙？如果是这样子的话，事实上我们驻管，如果是说您刚刚所讲的中美洲那个国家去，我们那边国家都有经济组，国贸局派的一个经济组在那一边，他们对于那一边的市调状况都很清楚了哈。
在我们整个驻管包括经济组的合力之下，会帮他找商机，会想办法让他媒合当地的一些。那我们另外经济部，报告委员，我想珍珠奶茶我个人也很喜欢啦，所以应该很多人都喜欢啦，包括侨界哈。那事实上我在那边的时候，只要有一个地方本来没有珍珠奶茶，后来开了一家以后，一定从台湾的人，不管你是老旧新，大家都会先来捧场。那像这珍珠奶茶也是算胜是我们另外一种台湾之光哈。事实上我们都看前几天那个美国的那个希拉蕊，他那个总统，他在喝珍珠奶茶，像这种成功案例我们都会收集哈。我们就是说比如瓜拉里马要弄，第一个我们要提供说哪些成功案例，因为事实上我们在很多地方都已经有成功案例，我们要把这个一个 SOP 哈，成功案例的部分。没有，他这都没有珍珠奶茶，是第一家要过去。对，你要提供什么讯息？我们要提供说，现在比如说，在其他地方台商啊，因为他这做推广珍珠奶茶，推广的很成功，那他怎么弄？比如我们台湾的原厂哪些厂商，我们经济部就会提供他这个厂商这个资料，让他来做这个运作。好，谢谢谢谢。问了这么多。本席是看到我们整个台湾企业，我们一直在讲说转型产业，要把产业转型。那我们早期是做制造业、工业，到后来都是服务业。那到现在来讲，我们都讲文创，讲科技，好。但是我们要怎么去辅导？我们又要有怎么样的辅导方式？要横向的。就之前我们商业周刊，在有一个报道，就是我们。有一个企业，他要来做生意，他寄了一封信到爱尔兰，也到我们台湾，我们的全球的一个揽才的一个中心。但是爱尔兰24小时就已经接受这个 case， 也全面辅导怎么样从他的看场地，还有一些市调评估，所有的学术研究资料统统送给这个要来要求要到这个国家来投资的。但是我们台湾这个揽才中心啊，83天都没有回应。他说的，我伺服器出现问题，我的程式有问题，所以通通没有再跟他们联系。所以记者啊，特别的去了这个揽才中心去要来勘察，结果我们这个揽才中心派了7位接待人员来招呼，你一封信都没有办法去处理，推到伺服器。结果辗转又辗转，我们如何去协助我们的年轻人能够出到国际上去投资？他敢走到国际上，他的竞争力，我空有自己的竞争力。你看刚刚讲的珍珠奶茶，台湾之光要到国外去，你们讲的哩哩啦啦要怎么帮忙都没有，还是要借助台商的组织。所以我们的一站式服务啊，要做的落实去。我们横向的窗口，我们准备的资料，准备的资金，所有养成的一些教育评估市场，这些通通的要给我们年轻人没有后顾之忧。也不是说靠我们委员长讲的，我们有信保基金给钱就了事了，那石沉大海去都不会成功啊。所以本席在这边强烈的要求，我们一定要结合我们所有的资源去帮忙我们要投资的。现在很多的文创国际上对我们台湾的文创都非常的欣赏，但是我们年轻人没有你跟他开路，没有你给他市场调查，所以他不敢走出去，反而在国内抢食我们国内的市场。这样子的话，我们在国际上没有竞争力。所以我要拜托我们的委员长这边，我们的外交部，我们的经济部，对我们年轻人的创业，不是给钱，对市场一种评估，要来把它做到来，好不好？好的。那更重要的，我们看到我们现在马上要政权的交接，我们希望好的人才，我们好的 case 辅导的方面也要延续下来，好，包括我们的委员长非常的优秀，也可以继续的来为我们国家来做事。好，谢谢。谢谢委员指教。下一位请赖世葆委员咨询。谢谢主席，主席够先进，
请一下主委好吗？哎，请那个委员长。委员长，备询。赖委员早。赖委员长，你早。那我刚才听了，在底下听了几位委员跟你的对话哈，那你不断的一直在强调这个"一带一路"，你说有要让台商能够趋吉避凶，那么这个你说是吉是凶，自己要看清楚啊什么之类的。我听的感觉，你是不是你这字里行间没有写这么清楚了啊？因为事实上我。把你报告看一下，你一带六提的很少，可是主席啊给你的题目是因应中国大陆一带一路的政策啊，其实你一带六提的 并不多，但是你在对话里面不断的强调一个东西啊，我从你的对刚才在要回答的时候，从你的讲话里面我感觉得到你认为是一带一路对我们凶大一级，是不是？我跟委员报告，我刚刚在这个做口头报告的时候，我是先报告一带一路的它的内涵跟我们对我们可能侨务产生的冲击，我那个花了10分钟的时间我都在报告这个事情。那么我其实我提的其实不是说他，我其实在提的这个书那个口头报告里面我特别提的就是说，到底一带一路是我们的一个机会，还是对我们是一个威胁，是机会还是危险？对，所以我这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在评估的过程里面，我们认为说有很多人认为是机会，但是我们对侨务的观点来讲，它是一个威胁。就侨务，就从侨务，所以凶大于吉嘛。对对，所以我是比较。所以如果我再给它量化，我再给它量化，从你刚刚所讲到的来讲说，从侨务的观点，对，它是凶大于吉嘛。对，大概差不多，我就再替你再讲一句话，你刚刚一直没有讲，一直很含糊的。差不多64开吧，是不是？60凶40吉，还是没有这么多70吉70凶30吉，还是要那么凶这200开。我是觉得可能真的是还蛮凶险的，因为他这个整个对侨务工作，对侨务工作还是蛮凶险。为什么凶险？讲一下。因为他对第一个，他就是说他会不会有磁吸的效应？就是说，他假如有对台商有磁吸的效应的话，早就磁吸了。那他对于那个我们侨台商，他返台投资的意愿影响程度就非常大。为什么他资金磁吸到那边去，他就不会回过来投资？请问你啊，那个"一带一路"已经上路没有？他的详细的那个计划作为并不是那么的清楚。上路没有？请问他的是我跟委员报告，他是2013年9月提出来的。对。但是他真正的愿景跟计划是2015年3月才提出来。你 Google 一下，就随便 Google 都有啊。对。台北港先起跑，去年的4月30号在台北港通关，从福建平潭第一批3小时海运快递直达台湾的货运。去年的一年前就已经开跑了，怎么没有呢？不是，他们所谓的一带一路的项目啊，他并没有到现在为止，他没有很明白的定义什么是一带一路的项目，但是他的做法啊跟方向我们大略上有抓出来了，我们大略上是有抓出来。院长，你这样说都听不上了，亲姐，你也不知道他开跑没有，我说开跑没有，台北港开跑了，然后你也不知道说已经开跑了。不是，台北港开跑，对。台北港开跑到底是不是一带一路开跑？这两个可能是两码子事，因为它是一带一路。Google 一下就这么多，一带一路就 Google。来来，我们请经济部的长官跟外交部长官一起来吧。刚才那个口才部是哪一个？好，外交部的长官来，难怪外交部来。外交部的长官来来，请。我们讲一下，一带一路开跑没有？首先，我不是专家哦，不过我想基本上，你是就是专家来，曾司长嘛是吧？是，好了，基本上是这样子，比如说我刚刚所说的哈，他一带一路是把当下他两三年前他现有的一些计划，他把它用一个帽子把它框下来，所以那些计划有的已经早就在进行了，有的还在规划。所以呢，您刚刚所提的那个开跑没有，开跑可能就是已经在进行了那一些计划，所以这讲不清楚啊，这个东西。经济部长官来，经济部，好，开跑没有？他们"一带一路"开跑没有？还在规划阶段，还说已经开始执行了？因为这个"一带一路"，习近平他既然讲出来，而且他有配套的，比如说金融的，那他又不让自己成立亚投行，又去跟欧洲，他去参加欧洲的那复兴银行，跟欧盟的那个基金要对接啊，那所以
他也把他的规划说我要经过怎样海上路上，所以以整个大的东西，我觉得已经开始了，只是说只是还没开始，就是细部的东西还要再一直继续。你上个讲官长官讲拢听无咧？不，我还是补充一下，就是说他的大计划哈，这个蓝图他确实是已经都规划出来了，确实。可是他的细部的项目哈，我们现在还看不出来，因为他细部项目并没有详细的公布说他做哪一项哪一项哪一项。委员长啊，还是讲到你这五二零就要离开这个位置啊，不然的话，人家觉得讲，哎呀，你家己拢不深入的讲几波，讲到底怎么判断？结果说这个东西它还在蓝图，哎，不知道开跑没有？然后你就说哦，这个凶很大，减少。哦，比这个四月开还更危险，看起来大概19开了的，或者是通通是凶啊，没有急啊，是这样子吗？通是凶没有急吗？好像是这样子哦。我想有很多东西要他详细的项目哈、哦、宣布出来以后，我们一个做检视，因为他现在的详细项目到现在为止并没有宣布的很清楚。所以你完全是从 gut feeling 啦、啊，我们就是第六感的感觉，说哦，安尼。来势汹汹，把钱都吸光了。不是，他现在已经归复，他有一些那个哈、哦，那个等于是 macro 的观点，他已经都公布了。我们是从他的句式的观点来看这个事情。请问你有看到台商开始投入亚投行了吗？我到现在为止没看到。啊，没有，你怎么会害怕持续效用呢？这奇怪。哎，这个委员长，你讲的蛮有一点逻辑根据吧？但是从他的规划里面，你看得出来嘛？你规划里面看得出来，当然我们会担心说会不会有持续效应、啊。20年前李登辉的借期用人就是从这种角度来的，说不能去哦，不能去哦，就打个那么 key， 连那个谁最后的12寸的纪念厂，是不是要张仲谋也要去？是不是这里面应该啊凶险的东西啊，凶或者是急，厂商自己会评估的。其实政府观念不看好了、啊，但是因为你刚才在强调这个概念，我就是觉得我刚刚讲说从侨务观点、啊，我不是从经济观点，啊、我从侨务的观点，对我们来讲是凶，全部凶了，是不是？就这个意思啊，全部凶，没有一点急。我只能讲就侨务的观点，因为我们侨务的观点，它有侨务面向的评估，对我们这边的侨务面向评估，我认为是凶。那如果这样子的话，因为主席给你这个题目啊，你要帮助台商组织协助。政府拓展新兴市场，因应他们这样，也就是说，你这里面字里行间表达出来，或者你刚才报告，因为我没有听你那10分钟的报告，那你也讲清楚了，就是我们不要去碰“一带一路”，我们就是来台商组织起来，我们去进攻非“一带一路”的 project。你的意思是这个意思了？我想我们现在设计的 是，我们现在设计的是另外一种方式，来看看利用它现在的一个态势哈，看是不是说我们能够也在中间得到不一定要加入它“一带一路”的计划，但是这个“一带一路”所引起的商机还是对我们台商是有利的。所以我刚刚讲对穆斯林市场的开拓那个部分，在它“一带一路”里面，它做的是基础建设，但是我们做的部分是我们的产品的推销，就不一样了。你讲这种就模糊哦。代表说你对这也不是很清楚。如果你今天讲说站在侨务委员的角度，因为我们已经确定我们不会加入另外一个亚投行了，我们确定不加入亚投行了，所以一带一路我们不要参加，斩钉截铁 crystal 清清楚楚，所以我们不参加，因为我们不加入亚投行，我们没有必要 join 他们大 project。谢明家跟他说再见，我开拓这个以外的市场。你阿里共打都清楚。我们从头到尾就没有说要加入“一带一路”啊！啊，我们从头到尾就没有说要加入“一带一路”。我干嘛去否认说我们不加入“一带一路”？我们从头到尾就没有说我要加入“一带一路”。因为主席给你是因应中国大陆“一带一路”的政策啊。对，他是因应啊，但是我们从头到尾就没有说我们要加入啊。没有，可是现在已经通了嘞。你刚才又讲已经通了，来来来，经济部长官，你两岸通了没有？报告主席。那 Google 一下，那个新闻都假的。去年4月30号，福州在福建平潭第一批3小时海运快递直送台湾的货物，已经在台北港通关了。这个不是“一带一路”。这个福建这个部分是大陆“一带一路”的一个部分，它从零开始。但是我们就是说，刚才我想。刚才委员长也讲，就我们并没有说是我们事实上对我们台商是在商言商了，在商言商，就是说我们必须要在有这个商机的时候，在那个地方，因为这个产生出来的商机的时候，
还是要以他们自己的最佳的利得的考量来做这个投资。有钱赚为什么不赚？就看当时那样，就是这样子嘛，已经通了嘛，而且是已经一细步就是一带一路里面，一带一路不要把它想成伟大的什么海上丝路啦，什么路上丝路的东西，不是那些东西，很多很多，特别是福州的平台，特别福州的平台，跟你讲为什么它有结合的一带一路，结合自由贸易贸易区两大任务的城市，所以这里面来讲就是很大的一个。很大的一个已经开始走了，这已经，这不是政府挡得了，不是政府走得了了，不需要这个回到。当然，你一直强调说，我从乔的观点，乔的观点，但是你讲这句话 ，OK， 可是我的感觉，我的跟你的提出来的疑问呢，是说你背后没有很强的资料 support 你这一句话，你并没有跟前面结合起来。比如说我刚刚提到的，你说因为我们确定不加入亚投行了，我确定我们投融不要，台商只要。碰到一带一路，我就告诉他不要加入一带一路，因为他亚投行排挤我们。你这样讲就清楚，你也没有这样讲，你只是讲呜，足侪资料我听无啊，就讲讲了到底讲这是哦，足侪凶啊什么之类的，凶起啊，厂商自己判断，他去了套牢，气候活该，是不是？政府的功能，政府其实没那么伟大，政府最主要功能是提供资讯。提供资讯，让人家知道风险在哪里，机会在哪裡，这是政府的。杨总，安那两年了，政府不要搞了，政府不是生意人了。谢谢。好，谢谢。下一位，请陈明文委员。陈明文委员，陈明文不在，我们请蔡益宇委员致辞。请委员长。哎，请委员长备询。蔡委员好。嗯，委员长你好哈。委员长，那个首先哈，我还是要跟你肯定一下，因为你刚讲了“一带一路”哈，中国这个“一带一路”对未来哈台商在世界哈的一个投资。到底是凶还是吉？那你认为一个，以你现在的判断，你刚刚是说为了一个侨务的一个立场哈，那你认为说这个是带有很大的一个风险？我想，至于一个政府应该要做的一个工作，就是你必须要把风险告诉我们台湾的投资人，你不能只告诉他们有利，所以去投资。所以政府可以扮演的就是一个把风险充分的揭露。那如果你站在一个认为说这个投资是带有高度的一个风险，是一个、哦、比较、哦、你会认为说比较这个投资的风险太大，那对于这些投资人来说，他们也会很清楚的知道高风险就会有高获益，所以他们在尝试这个风险的之下，风险管理之下，他愿意去投资，那之后他赚到的钱，这个站在我们政府的立场也是要给予这些人投资人是给他们祝福的。所以刚刚我听了赖委员在对你的一个批判中，他认为说你不应该去讲了、哦、一带一路就是风险这个事情，那依我的观点是不一样的，所以我认为说委员长你刚在回应赖委员的时候，我给你肯定，那我也希望说未来你的专长在520后还是可以我们是可以继续的借用委员长的一个专长。那我想要问委员长，是因为我们今天的一个题目是如何拓展新兴市场，因应中国一带一路的一个政策，所以委员长你认为说这个新兴市场，就委员长你目前的认定是新兴市场是指哪些国家？新兴市场是应该讲指的是一些区域啊，那包括是这个中亚地区，就是这个穆斯林那一块，好，还有对东南亚这一块，还有这个中南美这一块，都是算是可以讲是我们台湾的新兴市场。那这些新兴市场里面，其实我们的侨商，我们的台商呢，其实都已经有很多台商都已经站稳脚步。那目前比较可行的新兴市场，就大家的观察，应该还是在于东协嘛。东协是我们的人都已经进去了。对，因为东协五个国家它的 GDP 已经超越了亚洲四小龙。
哦，而且已经看得出来说，现在东协的国家中，它现在变成一个世界工厂的一个地位，所以很多我们的台商过去是在中国投资，他们现在到东协去投资后，他们也并没有再绕回来台湾，他是直接从中国再转进东协去做一个投资。是的，对。那如果委员长，如果以这样的一个投资方式，就是说我们的台商到了中国，在了中国后，他可能在中国这边赚到了很多钱，那也在中国这边找到了他的股东，那后来转进到了东协，好，这样的话，委员长去怎么认定说他们还是属于这个台商的一个资格？还是说我们对于所谓中资跟台资在东协的国家，我们的界定是比较模糊的？我想啊，台商一个最简单的一个认定标准呢，就是说他这个负责人是不是台湾出去的？对，这个是最容易检视的。你是不是台湾人？这一看就知道，就是在东协。在我举一个例子来讲，像越南哈，越南他那个官方认定的说，我们的台商大概有2200家，可是我们台商会的会员大概1600家，可是经过第三地或经过用第三地或是用中资投资的，其实有到4000家。那所以你在认定上，你要认定真的是台商的话，你要泛称的台商的话，那你就问说，我们还是用负责人，是不是台负责人是不是台湾出去的？对。那如果说有一个状况是说，如果这个公司它的负责人并不是台湾人，可是它的资本主要是来自台湾人呢？这个部分就是我刚刚讲的，可能有从第三地那边的，像第三地他用开曼群岛用一些那个就有时候很难弄得清楚了。但是后来我们还是可以慢慢的了解说，哎，啊，这个咱台湾某某公司的子公司嘛，可是你从他营业项目，从他申请人，从他的那个负责人都是外国人，你看不出来。所以这因为这会牵扯到说，对，这他避税或是要干什么，他不知道，对，他可能做避税的规划，还是说那牵扯到就是说，我们要如何协助这些台商，包括刚刚很多委员都一直在讲的这个信保这一块，对，好，信用保证。那如果他可以从事实上去认定他是台商，那我们这部分是有办法给他们信保的协助吗？这个我想他只要认定他是属于台商，我们就可以做信保的一个承作。负责人不是台商呢？负责人不是吧？哦，我们是用股权来算，用股权过半。用只要是台湾人的股权过半，对对，台商那个台商的股权过半，台商股权过半，所以我们现在的制度就是很清楚，如果台商的股权没有过半的，就不在我们国内哈、哦、给予信保的一个机会，对，好，那第二点哈、哦，我要再请教的就是说，如果未来我们的新兴市场在东南亚有这么大的一个关键的一个角色，那目前可以看出来，台湾在于东南亚目前因为过去的劳动政策以及说这个外劳外配已经这么多人进来了台湾，所以未来是不是要让这一些外配的第二代成为我们进入这个新兴市场的主要的一个这一些年轻人可以去投入的，那我们到底要怎么去做？那我们现在有什么规划吗？我想这个对于说新住民第二代哈，还有我们的那个侨生啊，其实是未来我们自己非常重要一个人力资源。那他们如何回到这个我们自己在新兴国家、新兴市场国家的一个我们的台商的工厂，成为他的主力干部哦？这个部分，我们跟亚洲台商总会目前刚刚签署了一个 MOU。就是希望说，我们把新住民的年轻人跟我们的侨生能够利用寒暑假时间到我们这些台商工厂去做实习。那以后他毕业以后呢，就直接进入这些台商工厂担任他的台干。我想这个部分已经开始在运作这样的一个做法。那让我们尝试几年以后，我相信这样整个的那个途径就开了。委员长，这个很重要哈，因为我们一定要先有这个高阶的干部，我们才有接下来继续发展的一个空间。那我想要问的，那接下来要问的就是说，如果说这些东南亚的国家是我们未来台湾要寻找哈、哦、如何发展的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出路，我认为还有一点是很重要的，就是我们的教育，是因为我们教育过去以来给台湾人哈、哦，我们台湾人有一个很大的致命伤，就是我们重北轻南。这个重北轻南不只是在台湾的岛内，包括整个世界观都一样，所以我们对日本的
国家我们都很了解，东京、大阪、横滨我们都了解，韩国我们也是也很了解，但是我们对于东南亚的国家我们相对是很不了解的。比方说我说印尼，请问请教委员长，印尼最大的城市是雅加达，第二大城市是什么？泗水。泗水嘛。那菲律宾最大的城市是马尼拉，第二大城市是什么？是宿务吧。宿务。哦，对，那委员长就很清楚了。哦，那我要去强调就是说，基本上这个对于很多台湾人是不清楚的。那如果说我们要从事南向政策的一个情况，那我们对于这个国家的一个基本的一个他们的人文、他们的地理，甚至他们的国内的一些产业的一个状况，从我们的教育事实上提供的是这么少的资讯，那我们未来如何发展要到南向的一个政策？这个部分教育这个部分我就不敢多讲了。不过就是说，在我们侨委会内部啊，我们为因应这样的一个发展，事实上我们现在对东南亚这个每一个国家啊，我们侨委会内部都有一些这个专案小组的一个分工。我们成立了缅甸小组，成立了印尼小组，也成立了越南小组。我们对于越南的整个发生的事情，我们全部的资讯收集，时常在讨论。所以，我们对当地的政经状况跟未来的发展，我们想侨委会是有相当的一个掌握。未来，我希望侨委会就是尽量要提供更多资讯了。好的，那我也是希望说，应该要成立一个跨部会的一个平台，是，然后包括我们的教育的一个体系，都必须要纳入更多对于东南亚国家的一个了解，是，让所有我们下一代人他可以了解这些国家，未来他要去投资的时候，是在语言在所有的知识上是可以跟得上世界的。是，我想这个委员提的这一点非常重要。像我们现在在各大学里面，对于东南亚语系的这个开课的这个数目值就非常少，其实这是一个隐忧。嗯，目前我们的侨生大概多少来自东南亚的？现在的我们大概现在的境外生大概超过10万，那么里面大概有5万2，现在就学中是24000，就学中24000，那这些就学中的我们每年是提供怎样的一个协助？有补助吗？我们大概就是侨生保险这个部分有，那还有奖学金，奖学金的部分是大部分外面捐的比较多了。嗯，那另外就是我们对生活上的辅导，我们有每一个学校都有侨辅室在做生活上辅导，大致上是给他们这些 的支持啊。嗯，好，谢谢。下一位，请林俊宪委员咨询。谢谢主席。本席邀请委员长。委员长，备询。林委员早。委员长早。委员长今天到立法院来讲“一带一路”的事情啊，哇，这是很大一个题目啊，稍微。看前面几位委员对您的质询啊，我跟你探讨一下，是你个人的看法。现在台湾目前讨论最多的，大概国际的经贸组织里就是亚投行啊，中国发起的“一带一路”，以及美国发起的跨太平洋伙伴协定 TPP。你觉得这两个有大概什么样的一个关系没有？有没有什么样的一个因果？我觉得有这个研究学者专家他们在讨论了，说这个一带一路跟亚投行的这个设计啊，是不是针对 TPP 的这个美国的这个围堵策略啊，是不是针对这样子？因为这美国太平洋防线的围堵战略，他是不是要对抗他？有人在做这方面的质疑。好，我们先不要讲政治了哈，就经济面来看了，嗯，中国没有办法加入 TPP 呢。因为加入 TPP 啊，你必须要非常的开放你的国内市场。中国认为他没有办法达到 TPP 的那些要求，他又不愿意让美国啊就组织一个跨太平洋啊，把周边国家的一个国际经贸组织，所以中国就搞自己的，他就去成立亚投行啊，以及所谓的一带一路了。那你要讲一带一路之前，委员长，你知不知道我们已经不加入亚投行了？
我们也听到财政部的一个讲法，他说他因为他不能用一个主权国家的一个名义加入的话，恐怕对我们的地位未来有相当的影响。没有错啊，财政部长也是在立法院他公开答询，因为中国要求台湾如果要加入亚投行，那必须透过中国的财政部啊，我们不能以一个主权独立的国家啊去加入。也就是说，在所谓的亚投行一带一路啊，中国政府并不是用经济面来看待它啦，它还是用政治手段啦，还是用主权的意识形态。那如果财政部都已经这样表示了，我们不加入亚投行，那这个一带一路啊大概没什么意义了啦。同时啊，我们加入以后啊，在里面的影响实力，甚至于我们对于相关的风险保障，对，会降低啦。那这个部分我看起来相关单位的评估啦，就你这里我们侨委会啦，其他的陆委会和经济部啦，尤其是经济部几乎是非常的乐观啦。那当然啦，有国际的经贸组织，我们当然要去找看看有没有生意可以做了，有没有商机啦。但是呢，适当的正确的风险评估的资讯揭露，这个是必要的。所以其实我们刚刚几位委员的关心是正确的啦，你要让大家了解到我参与一带一路啊会有什么样的风险啊。那其中呢有几个国外的研究单位啊，包括披露在经济学人杂志里面，都写到一带一路啊其实也是中国为他国内产能过剩的经济啊在找出路。他现在啊中国的经济成长减缓，那么它产能过剩怎么办？它找出路，所以它往东南亚来。再来，在亚投行一带一路啊，中国所谓的一个典范的案例啦。委员长，你觉得是哪一个？中国最近宣传的非常厉害的，他说一带一路啊，一个最典范的案例啊，是中国跟泰国的中泰铁路。你有没有听过？那听过。好，啊，中泰铁路现在怎么样？你知道吗？它好像被否定掉，被日本抢走了。为什么会被日本抢走？我想“一带一路”哈，另外有一个不在各国哈不敢讲出来的一个因素啊，嗯，是他们也怕一个强大的中国对他们邻邦啊有一个政治上的影响。所以这很多人，我就说，在“一带一路”里面，它除了这个，它有一个经济的因素，其实还有非经济因素。那非经济因素里面，到底这些国家在评估的时候，是不是把它列为一个重点？所以这个真的很令人猜疑，因为现在不是只有中泰铁路，还有另外一个国家是也已经取消了。你讲得很好啊，对，很多国家就是这样子啊。对，中国就是我借钱给你，那你是不是就等于欠他钱呢？对，那这一欠啊，恐怕就是几十年，而且金额都非常的大。对，我们来看泰国跟印尼的例子，你要让大家知道啊，其实你今天报告里面可以写到，泰国本来跟中国啊要来盖一个中泰铁路，钱当然是中国要出了，但是呢，泰国跟中国谈下去了，才发现啊，原来贷款的金额啊，还有利息啊，不是友谊价，中国还给他加了非常高的一个利润，对，所以泰国认为啊，他这样子啊，不是他原来所期待的。本来这些国家期待啊，那中国是不是要来当圣诞老人啊？是不是为了东南亚这些国家啊，他来做一些低利贷款，真的来帮助这些比较落后的国家来做基础的建设？中泰铁路证明啊，不是啦。泰国发现呢，中国给他的利率啊很高呢，2.5%呢。以现在利率水准来讲，这是非常高额的利率啊。那泰国发现说，那你要给我降利息啊，你给我收那么高的利率。中国的条件是哈，好，那么中泰铁路啊，沿线的土地开发要给中方。那这个就牵扯到中国势力的进入了。那泰国当然不愿意啊，在泰国之前的一个国家就是印尼，印尼啊也是跟中国借钱去做基础建设，中国
给他的条件就是这样子，利率要低可以，土地开发给我。所以呢，泰国考量一下，不行，对中国啊非常的忌惮，他当然不愿意啊。所以这个事情啊，讨论到最后，你知道结果吧？就刚你讲的，对，然后来泰国就转向了，转向日本，泰国就不干了。他当然他的铁路规模就缩短了，因为啊，这个土地开发给中国之外啊，他也发现，印尼跟中国合作以后啊，他整个的技术啦、设备啦、工程采购啦，还有信号等等，全部都要用中国的东西啊。所以呢，东南亚国家啊，现在啊，对一带一路啊，可以说是啊，充满了警戒之心啊。嗯，对。反而我觉得我们台湾哦，好像有一点一开始一头热啊。如果你们已经发现这样的状况，那应该啊，要做风险的一个警告。因为我看过去啊，经济部尤其是透过外贸协会办的一些说明，把一带一路都讲得非常好，有商机当然去找看看，但当你发现风险的时候啊，要让人民知道嘛，要让我们的厂商了解嘛。泰国现在啊，宁愿自己筹款，宁愿找日本，也不愿意再跟中国合作下去。我希望我们的相关单位，我们的经济部，尤其我们的陆委会还有侨委会，这里应该要有更进一步的说明。因为我刚刚发现啊，你们这几个单位，其实委员长除了你以外啦，我看其他几个单位的答询啊，讲的都非常的，也不敢讲，也不敢说一带一路不好，那也不敢推销一带一路，我觉得是不敢负责啦。不要把意识形态、国家意识，不要把这种所谓意识形态放在脑海里。这个其实是非常清楚的一个判断。中国要推啊，他现在也发现遇到困难了。原来彼此的互信程度那么低，就是中国跟东南亚这些国家，原来啦，大家对中国啦，啊，是这么的不放心呢。更何况呢，中国也不是去当个大好人啊，真的去帮助啊贫穷的邻居，根本也不是这一回事啊。我看他给印尼、给泰国的条件呢、啊，可以算是非常的苛刻。他给印尼啊是 2.5% 降 0.5% 拿 2% 的利息，也算很高了哦。土地要给他开发呢，所以我觉得啊，对于“一带一路”啊，反而是过去的风险根本没有讲。那现在对一带一路的投资风险讲得不够，我希望相关单位负起该负的责任，让人民、让我们的企业能够有更充分的资讯了解，同时对国会的报告啊写进来，把你们单位的专业写进来。我看你们写那些不痛不痒，既不敢正面，也不敢负面，那写那些有什么用？根本就是在应付嘛。显现出你们对立法院要尊重一点，好不好？是不是觉得写那些报告立委都不会看？我像傻瓜呢，你们写的报告我还在一看呢，看到最后真的是浪费时间。我认为啊，你们有相关单位啊，送进来立法院的报告啊，应该用心一点。那种没有结论的、那种敷衍的，不要再拿出来，好不好？好，谢谢委员长哈，好，谢谢主席，谢谢委员。接下来请刘兆豪委员咨询。刘兆豪，刘兆豪不在。严宽恒委员咨询。严宽恒不在，请马文君委员咨询。谢谢主席，麻烦请委员长。委员长备询。马委员早。委员长，午安。其实就今天我们这个题目，老实说真的很大。即使换成经济部
来主打，或者是甚至行政院，我觉得可能都还是会实问虚答，因为就中国这个世纪的大战略，而且是充满野心的一个政策的战略，它涵盖全球的人口高达60%以上，然后它 GDP 的规模也高达30%，然后它通过的区域当然也是最复杂最多元的，所以今天如果这个题目光是侨委会来做这样的因应跟答询，我觉得可能因为我们的预算又非常的少，人力又非常的单薄，所以以我们目前的资源来说，其实要去对应这样子的这么大的一个题目，我觉得真的是有一些困难。不过我想就从这样的观点，因为未来台湾还是整体会面临到中国大陆推了这个战略以后，我们还是会有很多的面向，不管是国内还是国外，还是有很多我们的侨商台商等等，其实都会面临竞争，有一些竞合的方向可能都会存在。那在这里还是要请教了，因为其实不管中国这样子的一个战略，它是基于它一定有很多的因素，刚刚也提到它也许是因为国内本身的产能过剩，它也在找出路，然后一方面它也要把现在他们的经济实力还有它的对全球的影响力，他们也想要有更深的扩展，希望更深入到每一个区域每一个国家。另外还有就是刚刚委员长也提到的，除了经济因素以外，很多的非经济因素也会造成很多国家的疑虑。那这个部分其实我觉得就是我们台湾的机会了，因为其实我们要用很多刚刚也提到，以我们目前的经济规模条件，还有我们现在面临的困难，包括我们跟很多的要参与国际组织，要签写很多的协议，就目前来看台湾的困难会越来越深，所以就这样的部分，我们基本上也希望说，是不是透过这样子的机会，台湾可以发挥自己比较有利的，因为刚刚也提到哈，像我们这些它这个丝绸之路也好，海上丝绸之路也好，它经过的国家很多元，有很多是新兴的市场，那就这些新兴市场来说，其实也是很多其他的先进进步的国家他们也想进驻的。过去像很多东南亚国家，我们包括像泰国、菲律宾，现在我们台湾很多其他的国家也是，然后主力的市场其实甚至在越南还有缅甸。那这些区域还包括我们报告里面提到的，委员长也提到的，就是穆斯林的市场，对，因为他们也占了13亿的这样子高的比例。那就这个部分来说，是不是因为委员长其实您在整个国际的情势上面也算是比较专业内行的，就这个部分委员长是不是可以有比较具体的一个建议？因为刚刚讲的，其实我们要用台湾现有的条件去跟他做竞争大概有困难，可是是不是可以用打游击的方式，怎么样在哪些区域是我们有优势的地方？因为委员长刚刚也提到一个重点，既然东南亚像东协国家缅甸或者其他越南等等这些区域是我们的重点的一些区域，穆斯林的市场也是，可是我们的人才是偏低的，我们会这些国家语言的其实非少之又少，非常少，怎么样去因应？其实我们这些都应该事先来做一些培养，或者把这些资讯也让国内或者更年轻的一些我们一些年轻人可以有这样的机会，可以有这样的目标。委员长是不是可以有比较具体的一些建议跟做法，包括对未来的新政府他们如何去因应？我觉得可能也可以提供一些战略的方向。是，跟委员报告，我们这三年来啊，其实都已经在做扎根的工作。那这三年来，我们全力的从东南亚各国招收侨生回来，所以我们这三年每年的侨生增加的比例就超过13%以上，甚至对于技职侨生都是成倍的成长。我们为的就是说，先把培养这些具有二语专长的，就是两种语言专长的这个东南亚地区的侨生，那培养他们以后做什么？就作为我们台商的干部，然后让他去打这个
所谓的类似这个金融亚洲杯。我们在上个礼拜五我还到台中的东海大学去对我们中部地区的侨生跟他们讲说，我们在打这个金融亚洲杯的时候，我们所欠缺的人力，这些人力补进来以后呢，我们的金融机构才有可能去打金融亚洲杯。同样的，我们台商也是因为要透过这样的一个人力培养以后，他们才有能力去打。那至于说在整个布局的方面，其实我们看得很清楚，现在在亚洲地区的这个东南亚地区的我们的台商布局大概都已经这个大致上都补足了，比较缺的可能是未来的孟加拉、斯里兰卡这一部分在一直在推过去，但其实到了缅甸这一块呢，现在都已经有大局的台商都已经进去了，所以这个整个台商布局基本上是我们自己有自己的一个布局。但是未来的问题就是说，你除了这些东南亚布局以外，你不能只靠这个地方，就是刚刚我提的是一定要靠穆斯林市场，那甚至靠非洲市场。那穆斯林市场跟非洲市场的跳板在哪里？那可能就是亚洲的两个穆斯林国家，一个马来西亚，一个印尼。我们利用他们的这个跳板的效应，因为从马来西亚出口的那个哈拉认证的货品的话，它是走遍全世界的穆斯林国家都可以的。那我们台商进口原料到马来西亚做，或是说我们经过马来西亚的出口商做哈拉认证，这样过去的话，我们走到穆斯林市场我们是畅通无阻的。这也是我们 为什么最近两年连续在办穆斯林那个商业考察团回台湾来做考察的一个原因啊。我们就希望说把这个马来西亚跟印尼作为我们在打这个中亚跟非洲穆斯林地区的一个跳板。那我想这部呢，我们会把这样的一个布局啊，跟未来的那个新的这个执政团队啊，跟他们做一个说明。因为刚刚听到委员长提到的这样，可能我们已经找到了我们自己的方向跟重点。那如果说像现在，其实我认为台商其实基本上韧性都非常强，而且我们不管到哪里，我们都有很充裕的，只要他能够在那里立足，我相信台商他自己本身的条件，他都能够很有效的去竞争。不过现在反推过来，因为刚刚也提到，就是我们的穆斯林的市场，还有非洲的市场，除了我们找这些包括我们这些侨界或者侨商，或者包括一些侨生等等，其实做这样的训练以外，怎么样让国内我们这些人才，或者怎么样积极这样培养这样的人才，可能也是一个方向。因为像现在很多学校招不到学生，因为大家不知道自己的未来目标在哪里。我们现在做全球的布局，台湾其实刚刚已经提到重点，就是我们的方向目标在哪里，大家应该都很清楚。那这些地点可以让国内怎么样产生有效的一些迅速的培养，或者一些目标的因应等等，我觉得这是可能是侨委会以外还有很多其他各个部会部门，其实都应该让整个台湾其实有更充裕的这样的讯息。那就这个部分，我想请教委员长，你还有什么样的建议吗？除了侨委会做这样的桥梁以外，除了刚刚找一些侨界或者侨生回来做这样的训练跟培养以外，就国内你会有什么样的建议？像国内现在目前怎么样做连结结合？对，我们现在国内最有可能、最有潜力的一批人，就是我们的新住民之，就新居民的之子啊，就是我们的所谓的新住民，像这样的第二代，对，就是、他们目前第二代新住民的第二代，我们所知的第二代，他可以有这样的年龄层，大概有多少人力？有做过这样的统计吗？有那个。教育部有这样的人力，我今天没有带出来，但是我们这一部分人力现在都已经到了高中以上了，所以开始第一批的这个人开始要进入职场。那我们现在已经跟亚洲台商总会签了一个 MOU， 就是希望说这一批台湾的新住民之子啊，能够回到他的母国的我们的台商工厂去做实习。一方面他懂母语，那一方面他在台湾受完整的教育，那这些以后可能是最佳的台商的干部。所以我们现在已经开始在做这个实习的一个动作。对，不过委员长，因为其实我们这个新住民的第二代，老实说其实他的国家是比较局限的。不过就刚刚委员长有提到更重要的一些新兴市场的布局，比如说非洲，比如说像穆斯林的这些区域，其实我们国内新住民的第二代这样子的对象，这样子的人才应该也不是那么多。
而且第二代其实他们在母语上面是不是都没有问题，我们觉得可能也是可以做一个评估。因为他来到台湾这个社会，他从小在这里出生，他虽然是新住民的第二代，也许是越南，也许是其他马来西亚或者其他国家，可是他真的能说吗？他真的对他的母语有这么了解，有这么能够去因应，就直接可以做到我们的一些干部的培养这样子的养成吗？我想这个部分我们必须测试啊，因为他毕竟是母语啊，但是回到他外婆的家哈，然后他到底能够怎么样的存活下来，或是能够在那边发展出来，这个我不知道。但是对于刚刚穆斯林市场里面，其实穆斯林我刚刚一直在强调说，我们要以马来西亚做跳板，为什么？因为马来西亚是我们侨生最多的地方，就算现在马来西亚留台侨生就超过60,000。就是我们有非常雄厚的这个人力在人力资源摆在那边，我们在马来西亚的那个台商也有2,000-3,000家，所以这些结合起来的话，要去打下一个战，就是打那个中亚的穆斯林战，跟打那个非洲的穆斯林市场，其实我们是有机会的。所以其实我想各部会的横向联系，因为其实我们从国际的角度还有这些面向来观察，然后也知道应该我们的目标朝向这样发展，可是我们也希望包括国内，比如说你说教育部或者其他人才的培养的一些单位等等，其实可能要有做更多的互通跟连结，因为才可以让我们的目标更落实。今天我们可能对一带一路我们没有办法很充分的去跟他做，因为他的冲击在哪里我们还不晓得，所以刚刚有说 要有具体的报告的内容，其实我觉得很难啊。包括中国大陆其实他们现在也是边打边看，他们对很多的国家其实可能有所注意，可是大家对他们的疑虑相对也很高，那相对的可能也就是台湾的机会，我们希望我们把握这样的机会，而且让大家有这样的共识，尤其也可以提供给新政府，可能也可以做一个参考的方向。好，谢谢，谢谢委员。接下来请邱志伟委员咨询。好，谢主席，有请陈委员长。委员长。陆委会。陆委会。经济处李处长。李处长。国贸局。国贸局主秘。邱委员好。委员长，就是针对你讨论“一带一路”了哈，“一带一路”当然是中国重要的一个国家的经济战略，它不是战术，它是一个战略。战略。好。对。啊，战略已经有它的战略目标。好，它战略目标就是确保国家的安全。是，不管是这个地缘政治的安全，或者地缘经济的安全，或者国家经济的安全哈，所以这战略目标非常明确，就维持他国家的稳定，维持国家有效的经济成长。对，所以它是充满了战略的规划。对，也是经过缜密评估的哈。所以当然，他所着重在于他的国家的利益，不管是战略利益，或者经济利益，或者安全利益。当然，一带一路会牵涉到周边这个经有相关的国家，那台湾也在这个一带一路，我们如何去面对中国所提出的这个国家经济的或者安全的这个战略？您说这可能是一个对台湾经济可能会造成更大的失衡嘛？哈，刚刚我刚听到有委员提这个咨询您说，您的回答说这个不是趋吉呀，当然有可能是避凶嘛。对，所以一带一路可能是对台湾这个经济造成伤害或者是致命影响的凶器，可能会这样子吗？我想立即而明显的一个就是说，它这个磁吸效应啊，会让我们的台商回国投资，政府不应当鼓励，而且要甚至要禁止，因为它对台湾的经济会造成很大的冲击跟影响嘛。我觉得它是变成一个避凶，因为它是一个凶器嘛。我觉得要禁止恐怕很难，因为台商在海外经商，我觉得最起码做到不鼓励。所以您从这个侨委会接触台商接触这个全球这个商会的这个角度去做这个研析做评估，来对国安会提出相关的评估报告我想听到陆委会经济处理处长，相信陆委会主管机关也应当对这部分有提出这个完整的评估报告，对台湾经济到底是好的影响，从一带一路的这个战略规划，那一定有相关的报告送到这个国安会。你们立场跟侨委会是一致的吗？
跟委员报告哈，因为大陆推动这个“一带一路”的这个战略很清楚，它是要走出去，它有政治跟经济的目的。那刚刚其实侨委会在一开始的时候有做一些报告，那大陆推动这个政策其实对台湾的影响有好几个层面。第一个是对我们经济跟产业战略的影响，因为我们台湾是要一样也是要深耕台湾，要布局全球，那这个部分他们跟我们是竞争的，而且会对我们有很大的影响。那第二个层面是对两岸经贸的影响，对两岸经贸的影响就包括了一带跟一路。那一带的部分就是对于台商将来参与这个一带的投资基础建设的部分，另外就是一路，就是两岸经贸可能自贸区，还有跟我们之间经贸的关系。那最后呢，是今天的主题，就是对于我们海外的台商，还有对大陆台商的这些影响。那这现在的最主要的冲击是在于说，大陆现在是把这些台商借由“一带一路”这个政策，也要希望把他们变成像陆商一样，来做一些协助。对个案的台商有利，不见得对整体的台湾经济安全是有利的哈。所以你应该从国家经济安全的角度去评估嘛。是，我需要你做一个结论，就是说，对“一带一路”这个政策，政府站在陆委会主管机关，政府的角色是什么？我们要分两个层面。第一个就是说，刚刚讲到对整个整体战略的这个影响的话，我们要提出另外一套因应的方式，我们自己要有一个方式。现在有没有因应的方式？这个部分在经济部这边在做统筹。那第二个部分，也就是说，刚刚其实有很多部会都提到，这是在国安会也有一个跨部会的一个协调的机制。那另外针对台商的部分的话，我们现在就是我们定调了没？一带一路不是这两天在提出。一带一路是这几年他们这个全力推动的这个国家经济战略嘛，是，那我们到底所做的评估报告国安会定掉了没？政府对一带一路的政策是什么？我们认为当中的挑战很多，对我们的竞争是比较高于合作的，这个部分我们要思考，我们自己要，所以陆委会立场是跟侨委会是一样，最起码我们没办法禁止台商的个别的投资行为，但是我们不鼓励。第二个部分就是跟委员报告，就台商的部分呢，我们必须要跟台商把风险讲清楚，然后也要告诉他们。这一点做了没？这个部分我们持续都有在做。好，陆委会掌握只有多少台商已经参与，直接或间接参与“一带一路”？现在目前没有台商参与“一带一路”，对，目前间接也没有吗？目前间接的部分并没有统计资料，因为大陆现在在推一带的部分的话，它是国有企业才能参与。那台商也一直跟我们有反应。他有没有指标的厂商？针对台湾的指标企业，他没有有提供什么优惠啦？目前我们的掌握里头，台商是还没有参与。但是他们有没有针对特定的厂商或者目标的厂商提出他们的优惠，吸引台商参与“一带一路”？他们有在提，是有提一些，但是没有具体的项目出来。目前，那现在他们能够参与一带的厂商，其实都是国有企业。那我们现在，因为台商其实不是只有大陆台商，还有一些海外的台商。那我们今天是，侨委会是针对说，我们现在面对这些，大陆这样子的一个策略。那我们海外的台商，我们怎么样？因为刚刚有讲到跟我们也是想要拓展新兴市场，那大陆的一带一路也是针对这些可能跟我们重叠的。那对于大家都想要走出去想要布局全球的时候，它的纵深很深啊，对，一不小心就被卷入这个漩涡里面。所以我们要怎么样的给我们台商充分的资讯，另外呢政府的部门怎么样来结合我们我们要走自己的路啊，我们自己路就是南向政策嘛，还有全球这个不只是台商，可能还有包括我们的一些侨胞，还有一些学生，我们怎么样利用这些力量来拓展我们的。所以本席的看法，你如果这个加入“一带一路”，就是怎么样增加风险，而不是风上风险。我们并没有说要加入“一带一路”，而是说“一带一路”不管我们要不要加入，它现在是存在的，它这个风险是在那里，我们要想出怎么样。所以你们控制这个风险，让这个风险能够降到最低。是，然后我们自己有自己的路。是，包括南向政策，我想这个委员长一直点头，所以这个部分是跨部会在一起，甚至除了这个南向政策东协十国之外，我们在东欧巴尔干半岛那个罗马尼亚，有我们布局全球有一套另外的一些保加利亚，他们人口多市场也大，我这个部分也要加强力道，甚至非洲，是，这个都是侨委会跟陆委会跟国贸局要协助去协助，甚至外交部。好，我最后的时间我会请教一下这个国贸局主任秘书。
国贸局是执行单位了哈，执行单位当然也会做相关的评估报告，是给国安会。嗯，好，所以驻外人员里面主要推动这个经贸的，大概除了这个陆委会经济处之外，大概就是所谓的这个国贸局。是，国贸局针对这个“一带一路”的立场是怎么样？我想这个整个政府的立场是当然是一样，包括侨委会跟那个陆委会刚刚讲，它是有一个商机，但是有个风险。那基本上哈，贸易局这边对于这个“一带一路”当然也会研究说它到底有些风险，比如说它的风险可能是说这些沿线的国家他们都是相当落后，他们的信用都是很差的。如果我们真的投进去，太多案子的话，他可能你必须要评估那个风险，所以这风险是我们是一般我们来碰算。但是对于整个他那个地区，他就是说像他这个目前他的计划整个在进行的时候，他当然就会产生他第一个先亚投行进去资金进，第二个就会来开发能源。所以您同意委员长说的，我们应该避凶？我觉得避凶趋吉这个我觉得很难说很明确这样讲就是避凶，因为我是说它整个这个是整个轮子在动的时候它会产生商机，那我们要借机用的产生商机的时候，借恐惧。我们今天主要是台商，那台商他会看到说本来台商就是会按照他全球在布局，也没有说是放弃这个地方这个市场，当然它产生商机的时候，只要它风险评估的时候，它就会去争取，那争取的时候这个我想政府也不可能说你不要去争取这个。台商的动向跟投资行为跟政府的政策当然有关系嘛。对，那政府当然就像刚才那个委员长他们说，我们并不会去鼓励他们的，但是他这个部分就是中国大陆他这个也不是说。国贸局有没有率团去针对一带一路的这个相关的国家进行考察过？我们目前没有，但是我们有跟新加坡，因为新加坡跟中国大陆他很密切，他有去考察。贸局有没有去考察过？我们没有说这个，我们就是针对“一带一路”计划里面有没有相关的这个考察过去？我们是这没有说刚好他这条线，但比如我们在中亚的这个土耳其啊这些国家，我们事实上都有组这个团去考的。就是因为有“一带一路”计划，你国贸局贸协才会推动这个所谓的这个你带厂商去那边。去了解他们投资环境有没有这样子？我们目前没有一个说“一带一路”来组这个团，而是我们本来对于全球市场分布，我们就必须要去着重。比如土耳其，它现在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国家，它也是“一带一路”的，但是我们并不是因为土耳其是“一带一路”，而是重点要导向南向，导向非洲，导向东欧了哈。这个我们同意，而不是陷入他们的纵深里面，陷入他们的漩涡里面。如果你再组团去，当然是。有一点暗示性，间接的鼓励这个台商到参与他们“一带一路”计划嘛？是啊，你如果你能不能提供我过去三年来你们贸协啊，这个所办理的这个招商团也好，或者是这个考察团也好，有没有针对“一带一路”的国家？没有这样子，但是我们中亚本身就是一个我们要扩展，所以我们中亚有个几个国家，我们这几年是有零散的、零星式的有一些拓展。这个、我们再提供你刚好，我们提供资料。好，谢谢。接下来请张立善委员，张立善不在，徐永明不在。好，下一位蒋乃馨不在，徐正伟不在，黄昭顺不在，肖美琴不在，简东明不在，陈欧珀不在，郑运鹏不在，黄伟哲不在，管碧玲不在，周成秀霞不在，林德福不在。王惠美不在。好，那我们本次议程，我们以登记咨询的委员除不在场以外，都发言完毕。那报告跟询答结束。好，那这个本次委员有吕孙林等提出书面咨询，请列入记录，刊登公报。那请相关单位以书面在2周内答复。给本会的全体委员，
那委员口头质询未及答复的部分，或者要求补充资料的部分，也请相关单位以书面在2周内提供。以上，我们今天的会议到此散会。